大豆，嗯，1700个只取150个，这样录取率高不高？0.2左右，非常低。很低哈、哦，太低了。你猜是什么行业竞争这么激烈？是公职的那种高普考吗？嗯，还有呢？因为就我认知，这个已经是算是非常难考的，非常难考。对，好 ，OK， 你想不到吧？是空姐。空姐这么抢手？对啊。而且我们以前都觉得说，有一阵子空姐没有那么抢手，因为大家觉得好累哦。嗯，对不对 ？Tea or coffee or me， 对不对？哈、嗯，而且要服务这么正常的乘客，对，还有那种什么 OK 有酗酒的、啊、都有可能。是啊，对。而且呢，有一种客人真的好可怕哦，嗯、我听过最夸张的事情。发生在新加坡航空，哎，是不是我们要 landing 的时候，快要降落的时候，是不是就不准用厕所了？对的，对不对？扣好你的安全带，对不对？然后他就举手，他说他要用厕所，他说对不起先生，现在不能走动了，已经都要 landing， 他说是吗？好，他就尿，啊，直接尿，他就尿裤子，裤子都湿了，就给他尿在那个椅子。天哪，这样的客人我们也要服务，这样的工作。还有那么多人要争取，太夸张。对，所以这其中一定有一些奥妙，我们今天要好好来探这个一探究竟一下。好，我们第一位介绍的是航空公司的最爱 ，OK， 只要空中 shopping 的时候，他出手都没有低于20000的，是帮空姐做业绩，买到呢 La Perio 哈磨脚丫脚趾头这样子出来，因为买太多 ，OK， 好，欢迎罗美，罗姐，大家好。我很想当空姐，可是以前因为近视眼就没有考上。第二位是各航空公司呢、嗯、都很喜欢的 OK， 不，他到处飞，蛮喜欢的，对，蛮喜欢他的 OK， 是好，因为他还蛮 nice 的，好吗？真的，透哥，哎呀，不敢不敢，梅姐好，大头哥好、啊。接下来是当过2年华航空姐的林奇威，欢迎。大家好，你也想当空姐吗？你先看完这一集再说吧。哎呦，埋了一个大伏笔。对，还有一位是在日航12年经验的瑞秋，欢迎。而且本身听说现在在任职于这个空姐补习班，对不对？对，自己有开一个顾问公司，专门就是帮助这些很想要考上空服员的学弟学妹们，帮助他们一把。OK， 不过这市场很大、哦，对不对？好，接下来我们是一。这个空姐空少团，来，是的，前面是我们现役的，后面呢是这个曾经当过，现在已经退役的，欢迎你们。今天的私房话来宾们，有现役及退役的空服员，他们带来的爆料即将颠覆你对空服员的想法哦。Tammy 目前在阿拉伯联合国的阿酋航空服务了6年，也曾将这段工作旅程《158空中世界飞行日记》出版哦。我是阿酋航空，天哪，阿酋就是有去碰到阿拉伯王子的那种，就是最近那个飞到巴黎23万头等舱可以停阿布达比的那个航空公司吗？对，我们停杜拜，停杜拜，停杜拜。哎，那个飞机有什么不一样啊？很大，对啊。飞机我们有最大的380的客机。对，380。哇，380上面有什么设备啊？有可以洗澡，罗姐可以洗澡。哇，我还没坐过耶。头等舱23万，对不对？嗯，不止哦，其他特没有了。你们好像是第一个月。第一次在台湾飞的时候有个特惠价23万，现在那个专案没有了、okay. 我不清楚对啊，不一样的飞行，你现在赶快去问你们公关再回来如果没有的你也不要回来了好不好，今天现场就5张票对谢谢，麻烦你了好，还有听过香港航空吗？是港龙吗？港龙，那大家都是港龙，对不对？我听过港龙跟国泰，对不对？人世间有一个航空公司叫香港航空，没有香港航空吗？没有。来位，这位是 Cherry。对。接着，这位空姐 Cherry 目前在香港航空服务，恰好是道地的香港人，也是场上最年轻的空服员哦。香港航空是一个新航空公司吗？它不算是新的，但有一段时间哦。你用广东话介绍你的航空公司好了。可以了，就我在香港航空做的，那我已经做了3年半的了。3年半了，对，做了3年半了。OK， 好，另外两位呢是现役的国泰航空，对不对？目前都在国泰航空任职的 Anis 跟 Melody， 今天将分享他们飞行14年的空中岁月哦。我想请问你啊，飞行人员没有体重限制。就是要讲这句话，
我们公司的确是环肥燕瘦都有哦，因为外商公司比较开放，这样子很好，对，多元化，罗姐一针见血，哦、因为像、哦、像那个华航之前是，如果你旗袍塞不下的话，嗯、就会下令你停飞，哦、等你瘦回来，旗袍塞得进去、哦、才可以飞。哇，那他只能穿龙袍。好，不过怎么在一开始就谈到说，其实空姐这工作吼是非常让人家羡慕。你看大家抢破头去考，但是我们归纳一下这个网络上的原因，这五大理由，我们请大家举一下圈叉，好吧，让我们大家观众朋友了解一下，究竟是不是这样？比如说这个第五名的是让人羡慕的光环，各位觉得在空服员有吗？圈叉？有。这个好像大部分是圈，除了两位二人组就是永远举叉。对。为什么 Ernis 没有？这完全是就是观众的错觉，会吗？我们出去外面唱歌，只要说哎、欸、有空姐，大家马上改大包厢，对啊，没有，因为你没有看到我们在飞机上辛苦工作的样子，而且是特别，如果有老佛爷上来的时候，你就会很不想做。可是我们单就光环来讲，光环是有的吧？哎、欸，请问你们讲的老佛爷是哪一类的客人呢、啊？不是你。有个应该有个名单之类的。那个老佛爷就是他，只要一指的话，你马上就要出来啊。就譬如说他一上来，行李。哎、欸，可是那个放那个是。是空服员本来就必须帮人家放了，没有。其实你可以翻开各家航空公司的杂志，里面都已经明定说，就是放行李是自己的责任。我们可以帮忙，但不是必须。那还有呢？老佛爷还有什么特征？老佛爷他就是他喜欢躺着不动啊。哦。他只要躺着，他就不想坐着。他躺着，他就按我们的那个服务铃，对，然后你就过去，然后你就要这样跟他说话。然后呢？因为很尴尬啊，因为你站着，他睡着啊。大概所以你头要弯到他，他要叫你干嘛呢？他可能只是要一个很小的东西，就譬如说我要面纸，毛巾面纸，哦，这样你就要再跑一趟，对不对？就是要再跑一趟啊。Okay. 然后你还不能，就是你不能拒绝他，或者是脸色不好，因为他会玩你。什么叫玩？怎么玩？就是说你如果对他就是可能口气稍微不好一点的话。他可能就会，就是我现在叫你拿面纸，对不对？我等一下叫你拿杂志，然后杂志拿过来，他不满意，他会一直叫你换。哦。然后他会说旁边那个人打呼太大声了，就是他会一直找你没有办法，对，你没有办法解决的理由，或者是说冷气太冷了，帮我关掉它。可是你没有办法关掉冷气啊。哦。所以老佛爷好不能，待会来讲一下大家伺候老佛爷的经验，是啊，好，这个哦，但是大部分是圈呐、啊，这光环部分。接着第四名是什么原因呢？光鲜亮丽的外形，哎，有了吧？来举圈叉一下好不好？阿尼斯在这一题你举了圈，对，为什么？为什么？对不不无疑啊，对。我想，我想我的样子应该也是有气质的、啊。那我们的男生说，对，老吴，你举个叉、欸，你的工作多让人羡慕啊！很帅啊，对啊。我觉得这个考进去的时候，大家都是看有没有主考官的眼缘啊。嗯，对。然后像我在考试的时候，我旁边那位真的是长得标准的又高又帅，然后我心想我进去就是跟着炮灰嘛，然后结果没有想到他打电话跟我说他没有上，我那时候吓一跳，我想说。他没有上，我大概就不会上了。然后，所以我觉得这没有什么光光环啊。所以这个是在说，你考试的过程，你跟他搭讪成功的一个故事吗？搭讪，那就考完就互相偷点两个空少，对。对。刚是我后面有人讲话。要打我啊！打我！我想请问你啊，大部分我认识的空少啊，80%都是空姐。哎，我今天没有穿裙子。是不是这样子？多半是这样。不是啊，很多了。真的不是哦，真的不是，不要逼我跺脚。好险！好，接下来看看第三个理由是什么呢？可以结交各地的朋友啦、啊。圈叉看一下。哈，很意外耶，一半。哎，居然一半。Kimmy 啊，Kimmy 你叉。对，因为其实大家都想说会认识世界各地的人，对啊，尤其游网啊 那些的。对，其实没有，因为我们在当地停留时间其实很短。那其实
没有办法认识那么多国人。可是你在飞机上的时候，会不会有人在 serve 的时候啊？对 serve 的时候啊，对啊，小纸条来一下，会就是偷偷递名片那一类的。啊，对啊，这样不就认识了吗？对，可是那样子还蛮恐怖的，所以通常我们都会就是有些人会拿出来羡慕一下，然后献一下，然后就赶快丢掉。你拿过什么样的名片可以献的？我曾经拿过一张是就是一件就是杜拜 有一个人在卖钻石，有一间很大的钻石商，然后他正好是从杜拜飞到慕尼黑，然后他去那边做生意，然后我就跟他聊得很来，他就说那今天你晚上有空吗？这是我名片，你晚上可以来找我，可以带你出去玩。对，后来玩得开心吗？没有没有没有，我就我给同事了。没顿饭吃怎么样？给同事了。那 Carol 呢？你也觉得不会交到很多朋友？我的部分的话，因为我个性的关系，所以当初我那时候挑选航空公司的时候，是以国内线和东南亚为主这样子。对，所以我不是因为可以结交各地的朋友，对，因为我挑选这家航空公司，是我几乎每天都是可以回家的，哦，顶多就是两三天在外面。管城的啦，是。那 Paul， 你交过很多空姐了，欸，就是空姐结交了朋友了，哎，蛮多的，蛮多的。可是我觉得他们要如果要交的话，很方便。你都递名片吗？没有，是人家递给我的，这个就错。对，这个是美人姐，这是人家递给我。你知道我们上商务舱或那个头等舱的时候，不是要把外套挂起来吗？然后因为要区分每个客户，你们都会把那个乘车券，啊，不是乘车券，那个登机证放在你的里面，就知道说是谁的。就有一次我已经下飞机了，然后穿起来后在车上就拿，哎，抽一抽拿起来一看，居然有那个女生的空姐的电话，她已经把她的名字跟电话留下来，然后塞在你的，塞在这个里面，然后就塞，而且就写在我们那个登机证的后面。她瞎了吗？对，还可以，我们那个时候还有头发了，对。然后那时候为了礼貌，我就真的有打回去，然后后来就真的约出来吃饭，然后后来就觉得说，哎，我那时候也有好奇啊，说为什么你会拿那个给我？他说你就真的打那个电话，而且还吃了饭。对，而且还吃了饭。我就问他说，你为什么那时候会写那个电话给我？然后他跟我说一个我还觉得蛮好奇的，就是说因为我们那个他们上面在服务那个舱等的这些空姐们都说打赌说你会不会打这支电话，我会不会打？因为他说全部人看到这支，所以他们只是要打赌说我会不会打那个电话，就想不到你真的那么色，我真的就打了。哎，对。但进一步了解后，人还不错了。哦，人是真的有交往。那，啊，后来这个交往多久？这个大概才三个月而已吧。啊，因为我要说实话，就是他们来来去去，就像美人姐讲，交往各地的朋友，其实我们也会害怕，因为我常常看他打来就喂，各式各样语言 ，Hello， Bonjour，然后又说 Konnichiwa，哎，真的到哪里连跟他吃饭，他认识的朋友，各世界各地的一些商人朋友，说真的还蛮多的，所以你会不自觉的会担心呐，啊。哦，就怕接到电话。哦，他还睡，他还没起来呢。好，这个来看一下，还有我女朋友还在睡。对，这个不行，留个 message 吧。来个第二个理由吧，是高额的薪水，欸，有吗？圈叉各位，这就比一下喽。阿球航空薪水哇，果然阿球，我听说比台湾还高一点点。你就你应该就是因为这样才去考阿球。说你们公司阿球起跳八万，八九万吗？因为我们是一个底薪，然后加上我们的飞行时数，对啊，大概可以拿多少？大概可以，其实每个月不太一样，哎，因为我们有飞行时数，然后加上我们福利其实还不错，因为我知道是国籍的，就是要自己找房子，可是我们那边的宿舍包吃，没有包吃，包住包水电都不用钱，交通费不用钱，欸，有时候你有在卖免税品的话，有那个。还业绩奖金啊！你们在飞机上碰到最离谱的事情，就比如说，我知道有一次我在飞机上有一个阿拉伯人，就看人家推免税的那个来，就看那个小姐好漂亮，你这一车我全买了。有，就是我有遇过，就是头等舱的商人，然后他就觉得我们这次服务很好，然后给说要我们把所有的香水全部都包下来，然后一人送一罐，他买下来，然后再送你们。你们到底服务了他什么？捏了他脚趾头。他可能上一趟在三个地方谈生意有谈成功，心情愉快，oh, happy 了呀， yeah, 心情很好。国泰航空收入很好哈，还不错，还不错哈。大概多少？我妈妈都不知道我薪水，我该讲吗？还好啦，这个节目你夯搞的妈妈看不到。我妈妈来自高雄。那你干嘛讲话还有那口音啦？干什么？喂？所以你不是香港人？不是啊，我们两个是台湾人啊。我们是 A 杠，欸，你们会讲广东话 ？A 杠，欸，
我们是 A 杠哎。你们是因为会去，因为去了国泰航空才学会讲广东话？我们是因为去了香港才会讲广东话的。你们当时去香港考国泰啊？他们来台湾招考、哦、然后你就去受训就对了。对，然后哇，那你广东话讲好啊，那个扣紧安全带不要讲错。对，因为这个发生在我身上十年，我整整讲了十年。我每次出去检查乱流，然后我出去检查安全带的时候，我都怕香港的客人听不懂，然后我都会跟他们讲广东话安全带这样，然后我都会觉得说奇怪，为什么香港客人对我那么友善，一直对着我微笑，你知道吗？然后就一路走到机尾去，然后再回来，然后终于在第十年的某一天，我同事拉住我，然后就说姐姐，你刚刚讲那样不好。为什么？然后我说为什么？他说你知道那个你讲的那一个是什么意思吗？我说就安全带不是吗？他说那是啊。到底怎么讲？来来来，正确教学一下。Cherry, 安全带。Cherry。安全带。安全带。那。那、啊、我们讲错了吗？对。那。安全带。安全带。那个安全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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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安全带，哎，到底差别什么？有什么差别啊？不是一样吗？你十年来都是叫客人把套好，对，所以他们就是一路用欢笑。哇，我还有小费回应我。那个空姐在乱流的时候叫我戴好安全，这个的话是蛮嗨的。对，接下来看一下最后一个理由喽，环游世界。而且他们最主要是可以赚一年有好几次的免费机票嘛。对，免费机票，然后那个直系亲属也可以啊。而且平常费是一折嘛，对不对？对啊，一折差很多。对啊，所以假日的时候就尽量飞嘛，对不对？嗯。哦，这是很大的优惠啊。算是哦，这是很大的优惠。可是据我所知，好像每一家航空公司不太一样。哦、比如说国内航空公司有一些就是规定比较严格。哦、他就会说哎、欸，你这个大概可能要坐满一年我们才会有一张免费机票，所以不是无限制的。看来当空服员真的是令人相当羡慕，但你知道吗，空姐有许多不为人知的辛酸，就连遭到咸猪手都无法反抗。今天就让我们听听他们的故事吧。根据这个上班族协会去调查，有45%的空服员尤其是空姐啊，有被这个经常性骚扰或是偶尔性骚扰的行为。各位有碰过性骚扰吗？圈叉好不好？大家怎么打叉呢？那表示自己没有行情啊。饶物，我才不相信你没有呢。饶物，你为什么打叉？饶物肯定有。饶物，还是你觉得那是 enjoy 而不是骚扰？还是大家不觉得是骚扰？ bonus 啊，对啊。基本上我比较不会分辨这种东西啦。大家都有，那只有一个没有的，为什么？宇飞，你宇飞怎么可能没有？这么美？是可能我记忆力不好吗？所以要认知不好跟记忆力不好才觉得没有。对，可我有亲眼看过一个非常夸张的那个骚扰的案件，那也是台湾某知名的航空公司，而且那个男生商务舱是一个老外，他就拿一支笔一直在那边晃，我想说他在晃什么，结果空姐一过来的时候，那个他们都不是穿丝袜吗？他直接就这样把它晃下去，第一个晃下去就算，第二个又勾破，所以这边就破一个大洞，而且还有那个笔的这个划过痕迹。然后那个时候，那个我想说他会跟这个空姐说，哎，不好意思，不好意思，画到，就他居然说，空姐说你怎么把我笔弄掉，然后还把那个笔掉下去，要那个空姐帮他捡。你就眼睁睁看着这一切发生，我就站出来，对，然后他就留电话给我。可是那个时候这很过分。可是那时候后来那个座舱长出来处理，而且其实还是蛮严重的。后来有直接有跟他喝令，他说不能再这样继续下去。叫警察上来啊！对，直接处理。其实有下飞机的时候，其实有警察。我看到那个在空桥的时候，其实已经有警察在外面 stand by。我在猜，应该是要来对付这位奥克的。哇，那你们怎么？我之前以前的时候就是有遇过一次，就是那时候的话也算蛮资深了。然后我在放行李的时候，因为每一次客满的时候，我们行李都是要稍微调整一下，才可以找出另外的空间放行李。我那时候站上去了，站上去之后我就想说，怎么会有一个人环抱着我的大腿？抱大腿，环抱，这样抱过去，我就吓到。然后一低头一看是一个欧吉桑，然后他就说：“我来帮你吧。”我心想：“我不用你帮啊。”对啊，下来了以后的话，其实那时候感觉是很惊恐的，我就跟他说：“やめてください。”
哎、欸，这个可是回去厨房以后就、哦这个啊，可是我觉得我回去厨房以后我超懊恼的，我觉得我怎么会这么没有志气？对对对，然后那时候感觉是什么？他刚讲说亚美尼亚赛，不要这样好不好？不要这样，不要拜托不要这样。对，还说苦大赛，那是 A 片的语言吗？亚美得亚美得。所以后来你怎么处理？其实我们在遇到性骚扰，一定就是一定要大声呼喊，嗯，大声，然后让所有的旅客知道这个旅客做了什么事情，对，然后大家当人证，这样子才会是一个有效的遏制的方法。还有比刚才讲的这些更惨的性骚扰吗？我跟那个齐薇的那个状况哦，碰到情形有点像。我们在送餐的时候也是43H 的吧，客人，然后就摸送餐的最后一个妹妹的屁股。摸了好几次，那妹妹跟他说：“请你不要这么做。”他说：“这不是扣 button 吗？”对，他就这样，这不是扣 button 吗？后来那个妹妹就跑进厨房了，真的跑进厨房来跟我说：“我说好，没关系，你就待在这边，你待在这边看你要哭怎么样，没关系，我到外面去。”我走到他面前的时候，送餐我要跟他讲，因为我日文很差，对不起。反正我就讲完了，大意是说：“先生，请不要这样做。”反正讲讲，他说没有啊，没有啊。如果你要再这样做，真的要按服务铃，我就把屁股撅起来。真的假的？哎、欸，我全这边每个都想哭到，怎么这么中意啊？你现在太夸张了吧？是真实的吗？那他有按吗？他有按下去吗？你是男，你没有把他，我是对不起所有的长官们，对不起，这是逆行。好了，这个除了性骚扰之外，其实还有这个 OK 的部分，大家应该有碰过 OK 吗？有遇过老佛爷吗？先擦一下。遇过老佛爷的请举圈，哇塞！对，每一个都有，都有，哇塞！齐薇有吗？硬要坐到头等舱，明明就在经济舱，明明买的就是经济舱的票，一直跟我们空服员说：“哎，你们那个头等舱只坐了两个人呢，其他的位置空着要干嘛？”然后就让我进去睡一下嘛，我昨天没睡好，睡个半个小时，好不好？他就不管你，拿着那个毛毯就坐了，蒙头就睡。那怎么办呢？那怎么办？摇都摇不醒，还假装打呼、流口水，什么都来。假睡的人也是摇不醒，很多。不要脸。最后呢，座舱长就拿了一张单子，假装写了一张单子，消费15万，拿去给那个先生说：“先生，你可以继续睡没关系，安安稳稳的睡。但是呢，你经济舱要调到这个头等舱的这个票价差额是15万。哦。你签了这个单。”然后呢，你才可以下飞机，要不然呢，到时候我们 landing 的时候，你会在飞机上会有安全人员把你请到监狱里头。他马上毛毯收一收，对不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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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回去了。赖甩，这不能耍赖皮。对，那日航的有没有遇到 OK？日本人不是很有礼貌吗？对，因为我们公司的政策就是希望就是以客为尊，就是有一些常客，像我们公司有一个政策就是很贴心，凡是卡客的旅客，我们在舱单上面都会打上他的名字。卡客是卡客什么意思？比如说像是金卡啦这一类的这样。翡翠卡。然后对对对，然后我们在even是经济舱，我们都会有他的名字在上面，我们就会亲自去问候说，比如说田中先生，ごとじゃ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就说田中先生今天非常欢迎您搭乘我们的飞机。然后呢，他们通常来讲的话，他们会说哦，我的平常的习惯是什么？那我印象中有一位客人，他很喜欢我们商务舱的樱素梅的梅酒。我们经济舱的话，其实日本航空有提供梅酒，可是就是比较便宜的哈，就比较便宜的。可是他说他很喜欢那一个，硬要撸那一个。弄到最后，因为公司以客为尊的政策之下，以后他每一次搭我们的班机，我们都额外帮他准备一袋上楼顶。哇！什么？上去飞机，额外提供，然后上飞机，然后跟空服员说，这个就是某某先生的。好贴心哦！好棒！好棒哦！仅此一例。其他的部分，因为每一家航空公司他们的应用的政策不太一样，就是可能是看他的消费的金额，然后可能看他的状况，来判断说我们要提供什么样的服务这样。我有一次坐华航，那感觉真的很好，因为我坐经济舱，可是呢，不晓得为什么那天真的没有什么人，然后呢，经济舱也没什么人，真的有时候那个我却想他们这一趟飞下来，你们一定赔死了，因为都没有人嘛，没有什么客人，美猴啦，美猴，没有什么客人，是。就呢，那个座舱长是男生哦，男生是什么长？manager 也是座舱长，对，他就看到是我，然后我就跟他打招呼，讲我说怎么人那么少，他说对啊，好、
我们今天空中 shopping 很难卖了。我说好、哦、我知道你的意思了、哦、OK 好。然后呢不久之后他就端了一个水果来，可是我虽然人少，可是我旁边走道还是有人啊。他就端了一个，他端了一个点心来，他说哦，你商务舱的妈妈说他吃不完，叫你帮他吃掉这一盘、哦、哎，帮你做面子、哦、也不会让你难堪。然后我就说哦，我妈做的还好吧，他说 OK 啊好哦，吃完了然后就说你去，你帮我去问我妈，她水果要不要吃？菜吃不吃的？水果不吃，我可以帮她吃。好，我帮你问啊。我跟你讲，我们两个演到哈，简直就是我们 rehearsal 100遍，你知道吗？然后呢，哇，真的太好笑了。哎、欸，我们也很失上道，这算上道。因为他也不能只给我一个人，对不对？那旁边还有别人啊。会 complain。 后来果然，你知道那次啊，我光巧克力把它买到几千块。哦。空服员面对形形色色的客人，还得保持平静，一视同仁，真是辛苦你们了。而现场几位空姐又有遇过怎样的客人呢？那刚刚说这个 OK， 大家还有碰到什么其他的 OK 吗？就是坐飞机的人很容易会为了吃的东西就生气，就跟我生气。有一次有个很胖的男人，他就跟我投诉说：“哎，我的牛肉饭没有牛肉。”然后我就很吓到，我就啊，本来就只有饭吗？他说不是，是只有两块牛肉，但是我的女儿的牛肉很多啊，然后他就是要求多一份呢、啊。但是其实很多时候我们飞机满客的时候，就是餐配的都是100%的，刚刚好，对。然后就跟他道歉。其实我觉得啦，如果你想再要吃多一份，其实你可以跟我们说，不用用那个投诉的那个方法，就不用怪方法。可是有的时候你们航空公司也很小气。有一次我坐的时候点了，我就说哎，他说乌参，我就说哎，乌参最好，又不会胖，对不对？又没有胆固醇，我就点了乌参。可是我来了半天看一看，我怎么只有蘑菇就是花菇而已，乌参不见了。对，我说乌参在哪里，他就给我指在那里啊。我说哎呦，我听过指鹿为马的，我从来没有听过指菇为参的。哎呦，黑黑的一坨，有指花为胶的啦。你就黑黑的一坨冬菇，你就跟我讲说是参哦，就是叫他们家 Captain 来。然后 Captain 看，哎呦对不起，他说罗小姐，今天头等舱你坐在最后面，没所以到前面分已经分完了、啊、我说你们知道有多少客人 order， 你们应该照分啊，对不对？怎么分到我这边分一堆菇给我就算了呢？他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他就冲去拿了两瓶香槟给我。然后我又不喝酒的人，我就说我长得很像酒家女吗？要来买醉的吗？这个不用提，非要我喝醉吗？是不是？然后就反正就是有点不是很高兴就是了。我就觉得说哎，头等舱我花几十万坐你的头等舱，你还这样对我。但是还有这个拉乌，你碰过什么样的 OK？ 上机的时候也像道士那种仙风道骨的，然后突然跟我说，因为他没有订素食，他跟我说：“先生，我订素食，你不知道吗？”我当场认了一下，我们当时先回去先道歉，然后赶快回去看一下舱单，核对以后真的没有订，然后就问他说什么大概什么时候订的？我坐你们华航坐了十几年了，每一趟我都吃到素食，为什么这趟没有？难道这种东西，反正他就开始从你的仪表，从你的态度就开始念到最后，他跟我说：“啊，你没有慧根呐、啊！”我说：“没有慧根、哎，没有开天眼啊！”对，我可能没有开天眼。然后后来我就是受不了，其实我后来就是想说试看看吧，反正死马当活马医。我跟他说：“先不好意思哦，你昨天托梦给我说刚好失眠。”长官对不起，结果呢？结果他居然没有告我哦，对，其实这个要跟大家讲啊，你有特别的餐饮的要求，你一定是上飞你订票的时候要讲，或至少在 check in 前先 confirm 一下。check in 时候讲还来得及吗？ check in 讲太晚了，来得及，一般都 check in 时讲来得及。当然通常来讲都是30分钟到40分钟前，但是在 check in counter 那边他会跟你说，哦不好意思，我现在帮你订，然后不一定有。那通常来讲，我心里大概就八九不离十，因为这种东西其实都已经先做好了。那我们正常时间应该什么时候要 order 这个餐点？订票的时候，对啊，开票的时候，两天前就要讲。哎，有接过什么特别的餐饮的 order 吗？比如说像是那个很多人都会订海鲜餐，领队喜欢订水果餐。水果餐。对，然后海鲜餐的话，因为很少人知道，
只是海鲜餐的话，其实就是一般正常餐。可是有些人他就说，哎，原来有海鲜餐这个东西。像比如说华航，是哦，我都不知道有海鲜餐，我也不知道什么叫海鲜餐。海鲜餐长怎样？对啊，海鲜餐就是像之前我坐华航的到香港，然后一般的餐的话，大概就是简单的饭面，对对对对，饭面之类的。结果呢，我比别人的餐上面多了两只虾子。那我们都亏大了，亏大了。明天开始，华航飞香港是吧？阿酋航空的餐应该有特别吧？金箔餐。我们的餐其实都比较属于印度那边那方面的，对。没有牛肉嘛？对。然后我们曾经其实有一趟是从杜拜飞瑞士，那你想象中应该都是欧洲人嘛？那其实那个机上其实都是印度人。然后哇，那味道很重吧？对呀，满飞机会不会都？对。然后他们其实他们要求。我不知道他们要求会要有素食餐，可是正好那个导游没有帮他们订到，那我们正好那天就拿了四十几个正常的餐，把肉全部挖掉重新排放给他们。哦，对，因为他们要求素食餐。对啊，这样他们吃不出来吗？还是觉得，啊，今天的素特别好，特别好吃，他们觉得很好吃，他们觉得谢谢这样子。哦，真的，啊，其实你们真的是只把肉拿掉。不过这个飞机上除了刚刚提到这个性骚扰啊，或者是 OK 之外，其实还有一个很辛苦，叫做抓飞。究竟这个抓飞是什么意思？梅姐知道吗？我不知道哎，欸。跟抓交替的差别是什么？瑞秋，基本上的话，我们在航空公司来讲，固定的班表排好之后，一定会有几个就是写 S，S 就是 standby。那 standby 的话，我们有分对待命，就是在家里待命的一种，跟在就是在公司那边。那通常来讲，我们抓飞会先抓家里的，因为家里的 quota 抓完了以后，哎，这些人万一临时又在请假，临时有状况的时候，我们才会突然叫机场那些人上去。所以现在大概抓飞的话是有分这两种。那有一种的话就是抓飞的时候呢，像我们公司抓飞的话，在家里我们一定要守在室内电话旁边。那有一些公司是，哎，有行动电话，叫行动电话就可以了。所以我知道有一些组员他们就自己东西破破宽一宽，然后有没有行李箱拿着，然后就去下午茶。哦，然后万一被抓飞的时候就，拎着包包直接坐计程车冲到机场去。所以抓飞那等于衣服，因为你突然要飞哪根本不知道，那你衣服都要带着啊。对啊，所以像有时候的话，像我们公司最长是五天班，我就会东西大概带个，比如说衣服两套，然后一件大外套，一个围巾，口罩，就是保暖的东西要带，所以长短我都会各带一些。可是抓飞也不好耶，太突然了，就太突然了。因为我以前有一个空中小姐的女朋友，那她嫁给一个老板，然后呢，那因为你知道大家都很想娶空姐嘛，因为航空公司都帮你挑好了素质啊品格什么都不错嘛，所以呢他有一天被抓飞，然后就是班表换了，他回来打开一门一看，哇，看他老公跟别的女人躺在床上。哎呦，没被抓飞，班表换了，人家来不及处理，你也不跟人家讲，啊，人家讲一下，好不容易瞧出了时间嘛。所以空中小姐，你要回去见你男朋友的话，都要先打电话哟，哦，不要等一下一回去要给人家 surprise， 没有 surprise 到自己吓一跳，surprise 到自己。我有一次是被抓飞那个意大利，开心。但是呢，我也是在公司 stand by， 只准备了三天的衣服，而且是那种薄薄的长袖。意大利是好像很冷很冷，然后要穿大衣的那种。公司就说我只给你半个小时。因为来不及，你要从公司，我记得是松山机场，我要回南京西路，然后来回半个小时，你要把行李给打包好，然后回来，然后就是跟上组员，然后要上飞机，我就回家啊，全部往那个行李箱砸，来不及，来不及，就很快的在这么短的时间打包好一个十几天的行李。那这给我一个紧急训练，就是从现在开始，我只要出国，非常快就可以打包好所有的行李，因为你会很有逻辑，就是你当过空姐之后，什么时候短时间要把什么东西塞进去。嗯，所以这个抓飞的经验，各位有吗？像我有一次，其实就是在机场，然后 stand by 六个小时，快要六个小时到，想说可以回家，我就打包完我的行李之后，他就突然叫我的名字，然后就是那个有一个在机场 stand by 会一个同事，他需要去安排一些这些东西嘛。那当下我就以为说他是不是要叫我回家，说因为我时间就是快到了，然后我想说好，那我就很高兴，我就过去。他就说你现在要去那个雅加达，然后我就心里就说你不是要叫我回家嘛，然后我就崩溃，就是不可以，我不可以去那边。可是他就说没有办法，你一离开的话你就是旷职，然后旷职要扣钱。那抓飞会加钱吗？
抓飞不会，不会，正常班，是哦，这是我们正常班表里面的一种。嗯，没想到空姐们有这些不为人知的心酸，但空姐们在感情路上不顺遂，才是真的令人难以承受啊。那我想请问你们的那个婚姻关系有结婚的请举手，有结过婚的请举圈。结过婚或者结婚中，结婚有结过婚的你就举，好，还在婚姻中的继续举，还在婚姻中的哦，两个哦，两位，两位，两位，哇，第一排都没有结婚呢，现役空姐，哇，Cherry 为什么没有结婚？就我还25岁啊，年轻哦，好年轻，好小哦。那 Cherry 现在有男朋友吗？有啊，那。但是我是没有当空姐就已经跟他在一起了。哦，对，所以我就挺稳定的。如果你单身在当空姐，其实很难找男朋友。对，那你当了空姐之后，男朋友跟你的聚少离多怎么办？那其实我有养一只狗嘛，然后我就是真的狗还是小的狗？真的真的狗。然后呢，我就装了监视器。在厨房，监视器。然后就名义上是就是看狗，但是其实就是因为那个对那个监视器可以看听声音嘛。然后就虽然装在厨房，但是我可以听那个声音，听有没有别的人在家。哎呦，哇哇，防护措施做得很好，蛮没安全感。还有就在外地的时候，我就会叫我男朋友就到那个箭头前面，就抱着我的狗就跟我打招呼。但是其实就你知道，女生就是要见识看看嘛，查情就查情。哇，聪明聪明，这个厉害。那里面这个 Jenny 你是有曾经被劈腿？对，其实我之前的经验就跟罗姐讲的几乎一模一样。因为其实我们班表就是每个月很早就出来，那只要给男朋友班表，他都可以很好支配他的时间。对，然后有一次呢，就是我们飞夜航，然后那一次提早大概一个多小时落地，我就很大概早上6点多落地，然后我就很开心，我还特地去买了早餐，想说哎，难得的那样小约会这样子。然后到了他家，就我一开门的时候，一开始我是先一直按门铃，然后他都不回，然后打电话给他，他也是支支吾吾。后来终于他开门了，可是开门的时候我就看到有一个人影突然咻就跑到、哎、就跑到厨房还是厕所那个方向。那其实大概自己心里大概就知道了，然后那时候就头也不回，就很冷静，然后头也不回说这是你的早餐，然后我就走了。对，好酷哦，就那一次经验非常。你何必还把早餐给他呢？就铺在脸上就好了。对啊，我真的没想到说我应该丢在他身上。对啊，哇，是不是这次就开门我已经拿一把大刀子等在门口了，开门就大刀劈下来。你现在不开门我就要找锁匠之类的，他就开这样。类似这种经验，其他也有吗 ？Kimi， 你也，哎、欸，那么漂亮也会被劈腿？我被劈腿一两次吧，一次。哎呦，对，因为我比较不喜欢外国人，我都交台湾人。嗯，对，喜欢台湾男生，所以我因为我们长时间都住在杜拜，那其实还蛮辛苦的远距离。嗯，对。那怎么发现劈腿？其实是对方的妈妈帮我抓的。啊？对，因为其实。对啊，对方妈妈还蛮喜欢我的，看不下去，对，他就说你要注意一点、哦。他怎么告诉你？他就说你要注意一点哦，最近他乖乖都没有回家。哦，哎，那怎么后来发现的？后来就是那个女生还打电话给我，对我呛下，呛下。对，因为他说他在台湾可以陪他，那他说我一直都知道你存在，我也知道你是空姐，可是没有办法，你不在他身边。哇塞，好伤啊。对，因为我以前本身也有同样一个案例，就是为什么会那么快分，因为那个时候12月25号圣诞节的时候，他说因为通常这些空姐在重要节日的时候都会加飞，然后我说哎，25号你可以陪我，他说不行没办法，我说那跨年可以吗？哦，跨年应该可以，就跨年到被抓飞。哎呀，我说啊，没关系，那下次好，我生日1月7号，那我生日可不可以陪我？好，一定可以。生日呢？我跟大家都一模一样的生日，对，我们同一天。对，一样。然后呢，一个礼拜后，但一个礼拜后可以赔了吧？可以，又被抓飞。最后我就给他下最后通牒，2月14号情人节这一天，我订好餐厅，你一定要陪我。就那一天，我看他人影过来，我已经看他车停在门口了，就跟刚才那个讲的一样，一进来也就进来，就说、不好意思，我刚刚打电话来被抓飞，所以我只是跟他说抱歉，我们可能真的不能在一起。
他也决定选择说，因为他也没办法陪我，所以直接就在那一段二月十四号的时候，直接跟我说对不起，我不能陪你，你好好找一个可以陪你，自己就飞走了。所以我觉得说，在任何的这种重要场的时候，各位空姐都不在，所以两边要维持其实真的蛮困难的。空服员这行业，除了长时间在外地工作，感情路不顺遂，其实也对身体造成难以弥补的伤害。那问一下那个千玲，对，嗯，是你飞，你在国泰飞十一年。我是从长荣到瑞麟到国泰，总共十一年，从国际国内到国际。哇，那为什么会流产呢？应该是职业伤害吧，对空服员来讲很多。会有子宫后倾，对不对？子宫后倾，对，我的症状就是子宫后倾。因为是站吗？因为呢，在飞机还没有飞稳，你就必须站起来工作。因为香港线是非常短暂的，你要送餐、卖烟酒，还有送饮料，所以当飞机这样子的时候，就要出来了，你就要站着。你已经起来飞了，于是你的子宫就会往后倾，往后拉。所以很多空服员都有子宫方面问题。真的？对。对，就是像爬飞机在飞的时候，我们就要起来工作了嘛。那另外还有姿势不良，因为有时候我们东西掉了要捡，不能直接弯腰捡，我们要蹲下去捡，因为在飞机上有高空压力。那你这样子流产几次？六次。哇！哦，天哪！应该早早辞职了吧？对啊，对啊，是辞职之后下来才怀孕，对，怀孕，对。OK。但在这个飞行，因为全世界各地这样飞嘛，会不会真的到处都会有一些小恋情圈叉？其实有超过半数 ，Tammy 你也刚刚举了一下。因为其实我们同事之间其实大家都不认识，因为我们公司太多人，大概18000多个。那其实每一趟起飞之前大家都不认识，所以我们在那个 check in 的时候，我们都会看到一些就会看到不同的人。然后我曾经有一次就是我们在机上聊得很开心，就是跟一个空少聊得很开心。那他就是我们就在聊说，等一下我们去那边要做什么啊？然后他就说，哦，我等一下要去那个什么找我女朋友。然后我就想说，哎，刚刚在那个 check in 之前，你不是还在跟你的女朋友 say goodbye 吗？然后他说，哦，对，你有看到哦。哎呦，哦，对啊，那是你女朋友吗？他说，哦，对啊，对，其实有一些人是在世界各地都有不同女朋友。哦，还蛮夸张的。这个哦，我觉得有时候他们的生活，因为就是到各地都飞，比较有机会，对不对哈？那只是小小一下啦。当上空服员，的确有很多机会与外国人谈断异国恋。但是在工作，他们却也可能遭遇一般人无法体验的恐怖事件。那我们这个其实有时候在飞机上呢，是空姐的工作也不是那么容易。你看他们有处理很多临时的突发的那个状况，在场的空姐、空服员里面有一个人是遇过劫机的啊。所以呢，像马来西亚航空的这个事情，就是你们共同的噩梦，对不对？哈，谁是遇过劫机的？我遇过劫机，哎，是哪一次劫机？我们应该新闻上都有听过的吧？其实因为台湾的新闻对国外的新闻会比较少一点，也对。然后我的那个台湾都喜欢报谁家的牛不见了，对啊，哪个豆花车没有的，对，火流星啊什么，对。那因为我在加入我现在这个公司之前，我在中东的航空公司我也待过2年。然后我那时候发生劫机的事情，在中东地区是宾拉登的盖达组织吗？哦，不是，我那个是一个伊拉克人，然后他企图就是劫机，要机长转飞其他的航点。然后因为那时候还没有2001才发生911，所以2001之后我们才对驾驶舱。管制比较严格，但那时候刚好是2001年的1月，还没有到9月，所以乘客还是可以参观驾驶舱。哦，以前是可以参观驾驶，以前可以看哦。是，以前是可以看的。可以啊，以前就比如说我们坐头等舱，有的时候 Captain 说，哎，你要不要来里面看一看啊？看一起吃东西啊什么的。对啊，所以那个伊拉克人要求参观没有？因为我们刚好是在曼谷起飞，然后曼谷对安检都不会太严格，就譬如说有你可能会发现说有的客人行李箱里面带了30条蛇，可是他飞机上有，你是说那部电影吗？真的吗？飞机上有蛇，飞机上有蛇，就是
那个是真的发生在曼谷，因为他们的安检就是不是很严格，所以那个伊拉克人带了30条蛇，他没有带蛇，他是上来的时候他行迹很诡异，他就是一边走一边看，好像在记什么东西。然后 你知道一般的乘客不会啊，他会一路走到自己的位置，然后因为他太诡异了，所以我大概有注意到他。然后 在我们做服务的时候，做到一半他人不见了，那我以为他去上厕所，所以我想说我刻意等他一下，我想说5分钟够了吧，可是他去了大概30分钟没有回来，所以我觉得他很怪，所以我就上前去，我说哎，有个客人不见了，会不会是跑到你们前面来了？然后结果我就发现座舱长的位置，他就用手铐铐着一个人，就是 就我在那个还没起飞的时候看见那个很诡异的人，然后我就问说座舱长说发生什么事，然后他说因为这个客人他企图就是跑到驾驶舱去，其实他已经跑进去了，因为他趁着副机长要出来上厕所的时候他就跑进去，那因为中东人他们都很爱留那种大胡子，所以他就是一把就揪住那个机长的胡子，就把他头整个往后仰，然后他身上有长刀，这就是我说他长刀，他有带长刀身上圆的哦，圆的弯刀，弯刀，对对对，他身上藏了一把 刀，所以我就说那个安检没有很严格啊，他在身上藏了一把弯刀，所以他就是抵住机长，然后就说我要去巴黎，飞机要飞巴黎这样子。然后还好因为副机长他反应还算蛮快的，他马上就叫头等舱的客人过来帮忙，他就说有人威胁机长赶快过来帮忙，那因为中东人都很大只啊，所以好像听说他们是扑向那一个劫机犯，然后就把他制服，可是每一个人手上都有伤，因为那种弯刀很薄很利，哦，这蛮危险的，惊险一瞬间耶。对，然后因为我们怎么样问他，他都不肯说他还有没有同党，所以我们就是假设说他可能有同党，所以我们就必须就是一直提高警觉。对，我们要提高警觉，因为只有头等舱知道，所以我们就是不让商务舱跟经济舱知道，然后就一直不断的就这样看。所以他那趟旅程就一直坐在头等舱，一直应该是会不会是有某种的升等？他在头等舱。因为靠他在，因为靠着他在头等舱。千宁呢？你举圈。我是有遇过，就是像其实航空经验的人，飞行人都知道，30秒起飞前30秒，降落前30秒是关键时候。那我自己亲身遇到是有一次我飞到菲律宾，那飞机已经降落了。那正常我们飞机降落是后轮降落，前轮在着地。那一趟我是已经飞机后轮降落了。马上飞机又听到引擎很强大的在往上冲，整个飞机是怎样45度上去。哇，那时候其实我那一天刚好是当督导，坐在客人的中间，客人抓住我的手，我跟他安慰说 It's okay, it's okay, it's fine。 可是我心里面是在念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因为真的那时候真的很紧急，因为那时候如果拉不起来的时候，有可能就是直接重力加速度下机腹下去。 对，那平飞完之后是大概20分钟之后再重新降落，那时候我们就是这中间一直在安抚客人嘛，那安抚客人就说其实没有什么问题，那可能是因为就是有部分的故障，其实是我们到后面乘客都走了，然后才问机长是因为电脑故障，电脑以为他还在飞，所以他降落的时候他又往上拉。哇塞，哎呦，那我问一个，你们有同事在空难里面离开过吗？有的请举圈。两位，有两位，千宁。因为我早期在长荣嘛，那长荣那时候我们有同梯的同事是就是在早期名古屋那时候摔下来，还有大原也摔过。哇，对，真的不是长荣的、啊，那是华航。华航，对，是长荣他跳到华航。哦，对，他原本在长荣飞的一段时间，跳到华航。就是同事有两个是陆续在那一场。那什么叫机舱暴动？机舱暴动是因为以前我们飞的那个点，它因为它是好几个国家组成的一个公司，就譬如说今天从 A 点起飞，明天从 B 点起飞，然后就是轮流起飞，每一个国家都会起飞到。然后它有一次是因为天气不是很好，然后我们是应该是埃及吧，我如果没记错应该是开罗。然后就是因为那一些人他们已经一直等一直等，就一直就因为
好像一直等不到飞机吧，连等了三天。然后我们那一班机刚好是近期里面报的第一班机，然后所以那些客人就是因为已经等了三天嘛，他们都很希望可以上，可是之前的三天载客量都没有啊，所以你一班机是载不走的、嗯、所以有一些人就是可能票价比较高的他就先被挑上去，然后剩下的就是可能有的家庭是要被拆散的，所以上机的时候就是他们就不太开心啊。然后后来好像有一对夫妻他们是要被拆开的哦，所以他们就在机上吵，然后吵一吵其他的人也觉得说非常的不合理，然后就变成说整架机都暴动，就是他们就可能就起来敲那个客舱啊，上面的行李柜啊，然后摔行李啊，然后冲到那个驾驶就是驾驶门前面去敲门，然后我们就没有办法离开，我们只能躲在厨房里面。所以很好啊，就再等三天再飞吧。对啊，那就换一班吧。对啊，好不容易回台了，后面也有人来啊，对不对？对。可是我们也没办法离开啊，因为我们好像离开的时候好像已经是四五个小时之后，是机场的那种类似有点保安队那种就架长枪来把我们护下去这样子。所以那班飞机也没飞吗？没飞。那班飞机没飞。活该，你看活该。对啊，对啊，闹什么闹？可以走了，对。对。夸张的就是我遇过那个小孩子就飞夜里就是晚机的里面他哭，然后我就看他哭什么，为什么那么大声，然后我就看到那个他站着在座位上，然后那个爸爸就用手这样兜着，他就在爸爸的手上面撒尿。哇，这是一种特技，一种飞行中的这个一种人伦乐。对，然后我就只要有个尿布吧，不知道他没有按服务铃，什么也没 有手上有尿布纸巾吗？没有，就那一定是往那个椅子上插下去啦。然后我就对很恶心，然后我就拿那个毛毯给他赶快那个吸吸，然后我就记着那个号码，我以后也不要坐那个那个位置。我还要遇过一次，就是因为印度人很喜欢喝酒嘛，然后他们我一次就是降落的时候，他就吐在我的那个 drum seat 上面，可是已经要降落，因为机长已经广播了，然后就最后就大家很慌乱，然后就很忙，我就赶快把那个毛毯盖在上面，就坐着直接降落，我就坐在那个呕吐物上面。听完了空姐辛苦的遭遇后，接着最劲爆的来了。你有想过飞机毛毯有没有清洗过，或上厕所的水来自哪里吗？今天就让这些空服员来告诉我们吧。好，这个今天蛮难得有各位空姐来到我们节目嘛，那我们这个有一些在网络上面大家对于这个飞机上面的一些疑惑，希望各位可以帮我们解答一下。只有空姐才知道的。对，这小秘密。首先第一个，飞机上的耳机都没有清洗就重复使用，真的吗？是真的吗？全查。都几乎打叉，但是拉物，你勇敢的举了圈，还有这个，因为有时候真的太赶，然后它只能重新包起来，对，它只能重新再包起来，包起来，因为有时候我们落地了以后再起飞，一个小时以内，客人会觉得说，客人不会想到这么多，他只会想到我 delay 了，哦，对，那这个有时候。Okay, 不一定，权宜之下。那千玲呢？真的都没有清？不是没有清，其实就是说，因为 show fly 很赶，然后你 loading 上来的耳机不够，那就是会叫勤务人员去换耳塞。那个还好，因为我上飞机都睡觉。请问那个毯子是不是都是洗过的？毯子是的，请举圈。好像只有不一定啊，第一班不一定啊，不一定啊，我想是。头等舱我盖到有跳蚤，然后我就当场在美国就告到还告到东西了。对，不是，如果他没有洗过，万一那个人是盖脚，那我又不知道头和尾。对，搞不好不盖头的。所以美人姐，我教你一个诀窍，要选那个有塑胶袋包起来。有的有，对对对。因为没有包起来，就是折一折又放上去。Cherry 摇头，哎 ，Cherry 摇头，也是在戏吗？不是吗？不是吗？讲，就算包起来，我那个就是塑胶袋拆开来的毛毯盖在上面，然后这样啪啪啪咬咬了一排的，所以是拿回去重新包装又拿出来。我觉得有的是。来 ，Cherry 讲就是航空公司他看他的那有没有那个成 cost 了，有没有钱了，有时候就是。
拖的那个清洁公司，他们觉得他们包的你不知道是谁嘛，他们就检查一下，就干净的就不洗就包了。哦，所以也没有用。我错了，请您自己带毛毯，自己带毛毯。有人自己带毛毯？对啊，很多自己带毛毯。好，接下来请问一下，听说机上水龙头的水的细菌是比标准还要脏100倍的，有没有可能？这个他们也不一定举牌啊。举啊！说实话，拿物是伸喉咙吗？对啊，哎 ，Carol， 对啊，他那个水应该是就是都是再利用的这样子。再利用，应该不一样吧？应该说放在储存厂里面不知道放多久。对，就是因为不想要放多久啊。就我们那时候洗手的时候，其实还蛮奢侈的，那拿矿泉水洗手。你们自己都不敢碰那个水龙头的水。对，我们是拿矿泉水，我还拿来漱口啊，我还拿刷牙。哎，对啊。啊，不好意思，我有问过人，就是维修师，他们有说就是厨房跟厕所的水是同一个储水槽。所以呢？就是用同一个水，但是就是那个水我们自己本身不太喝。对，因为我之前有遇过客人是拿水来跟我说。哎，你们这个水有怪味道什么的，是而且不是只发生一次。等一下，你的意思是说，我们上飞机你倒的水给我们是从厨房的那个水来的？水吗？它会滤水一下。不是开矿泉水倒给我们的。那个是可以喝的，那个飞机是可以喝的。对，它其实。但是他自己都不喝，那是有过滤过的水。生椒肉桂啊。我们会自己带水。到底可不可以啦？其实它是。那个我也问过机长，他们是在同一个水槽出来的，那个水槽就是厕所也是那个水，然后机舱也是那个水，然后他们会定期去清那一个水槽。那到底我可以用厕所的水漱口吗？可以、啊、可以的，可以。它是饮用水，其实它上飞机的那个 container 里面，它上的是饮用水。哦，这样就了解、嗯、可是因为他清理的时候人是没有办法爬进去的，所以他其实是有可能是用一些化学的东西倒进去。哦，哇塞，嗯，懂了。所以我下次坐飞机我就要跟你们要一瓶矿泉水带到厕所去漱口啊那些的。你不要担心路边摊那一桶水，他洗了200个碗还是那一桶，你还不是照吃也没事。哪有人上飞机喝水喝到拉肚子的，或者是喝完水死掉的？没有，不要担心。其实航空公司都有检验啊，因为这种国际航空公司所有的一定都会有标准检验值。那没有人喝水死掉，那有人死在飞机上过吗？有的，请举圈。你有看过的请举圈。别人有听过的，哇，多，为什么？我有听过，就是我也是国内某一家蛮知名的航空公司，国内就两家，就两家了。他朋友他跟我说，他有一次是飞越南回台北，那时候因为洛杉矶回台北，那其实上面很多越南人，因为早期很多越南人他们就逃难到那个洛杉矶，然后他说有一次就是一个老阿嬷。他们就是到洛杉矶要飞回来，他是个越南人，但他们就觉得说怎么样都还是要到自己的家乡走，所以他那时候情况不是很好，但是他随行有他的儿子啊媳妇这样子。结果呢他们就上飞机，然后飞到他说大概是快要送第二次餐，就是早餐的钱、然后他的媳妇就觉得哎，怎么他的婆婆不太对劲，然后就叫了他几声，然后发现他可能好像不走了，对走了。然后他们就先不就是不惊动其他人，然后就叫空服员来，然后跟他讲这件事。然后就说他们当然就是会先在机上呼叫说有没有救护人员，因为只有医生他们才能够宣判死亡嘛，所以他们就有先呼叫说机上有没有医生或是护理人员。然后就刚好也是有医生，然后他们就是有先稍微做了急救，就还是不行。对，那时候他们就是把他移到就是最后一排的位置，然后先用毛毯把他包着，然后再绑安全带。哇，对，刚刚讲老跟死嘛，有在飞机上看过人家生小孩吗？这应该不可能，现在已经不太可能。现在对不对？那有。我刚刚其实想讲的是有看过人家在飞机上生小孩，没有生小孩之前要做一些事情我就知道没人在问那个过程。
高空俱乐部啊。我这边有看过。哎呦，你怎么你要不要制止他？因为那时候是菜鸟，然后大哥觉得说我们新鲜没看过，他说先让你参观一轮之后再来制止他。还有这参观一轮，还可以参观。因为呢，就是在那个欧洲的航班上面，他们是坐在就是后面比较靠后面的那个位置。上飞机还好好的，很甜蜜的一对情侣，一男一女坐在那边，老外啊，有说有笑，开始就喝酒了。老外吗？哎，老外，然后有点醉意了。哎，接下来我们那个关灯看电影，大家吃完饭嘛，放松。哎，酒越喝越多了，就开始摸摸头，亲亲嘴，然后手拉拉，然后在面依偎着，这也都还属于正常的一个状况。接下来毛毯就出来了，两个人就盖着毛毯。然后呢，就在那边啊，你浓我浓的，哇！哎，再过一轮，女生不见了，女生去哪里呢？就两个人坐在位置上，女生能去哪里呢？哎，我们想说奇怪，那大家去上厕所或什么的。结果呢，那个厨房大哥就说，那个女生呢，好像是在那男生，你们去看看，好像肚子那边怪怪的啦。所以呢，就看到这个男生盖着一个毛毯，对不对？然后这个肚子就鼓鼓的，然后有一些波动，起伏，有一些浮动，但是我们也不能确定他们在做什么，然后只是毛毯给他掀开，怎么确定啊？就不敢啊，所以就是大家参观一轮就觉得好像怪怪，那男生也就是好像装没事一样。怎么可能装没事？你可以吗？硬要压抑的话，要压一下，可以啊，可以，有一些表情压抑一下。哇，刺激。OK， 为什么后来证实他们是有？因为大哥就去跟他说了，说飞机上是不能有这样子的行为。然后是因为那个男生他道歉了，他说就是我们那个情不自禁，不好意思，所以他变成这样子证实了我们所看到的。然后其他就是由我们自己去想象。那个女的要怎样默默的掀开毛毯钻出来吗？接下来这两个就很妙了，就一路睡到 landing， 然后戴着墨镜就。有累到，累到，他也觉得不好意思。好，这个其实当空姐感觉上有很多辛苦的地方，但是也有很多有趣的部分。所以还是要问一下各位空姐，如果说人生有再一次的选择机会，你们还会选择当空姐吗？或空服员吗？来，全叉。哇，看，果然1700个人抢150个名额，完全合理，合理，合理。好，今天再次谢谢所有的空姐跟我们分享，谢谢你们，谢谢，谢谢所有的空姐。欢迎收看二分之侠，欢迎来到女人的殿堂。真的，我跟你讲，有时候出国旅游哦，好客跟傲客其实是一线之间。我跟你讲，有时候我们真的不清楚，你知道吗？像我上次去罗马坐计程车嘛，啊，我们在台湾是不是很贴心？想说，哎，多少钱？有个零钱，比如说125块钱，那我们就会想说，算125块钱，就不要让司机找了嘛。我们是如此的贴心啊，对不对？啊，我在罗马坐计程车的时候，我也是就这样，在后面一直在凑零钱，然后想说算好数好整数给司机这样。因为您出国旅游零钱一大包很重，对，我们也很麻烦嘛，所以我就把零钱呢啊，然后就拿给了司机，没想到他居然往后座丢回来给我啊！他很生气，你知道吗？为什么这样？说我们不尊重他哎！啊，我跟你讲啊，银正，这个你就要懂哦，好不好？我有一个方法可以解决这个事情。怎样？就说他丢回来嘛，对，你再丢过去，然后他再丢回来，他你再丢过去嘛。哇！因为我是来观光的，我多的是时间，他开计程车的，他能等吗？这个逻辑，你是在讲什么喇叭里啊？哇，这里是浪费时间，好不好？我去观光，这时间就金钱呢、啊。所以我们真的不知道，有时候会产生一些误会，真的不是我们是 OK， 没错，对不对？所以今天我们就请到了游历各国、旅游观光人人夸，我们台湾团代表，欢迎三位。大家好。真厚脸皮，傲客当不腻。我们的联合国型男，欢迎。欢迎。
做生意一般都会秉持着以和为贵的态度应对，但消费者一旦出现不合理的行为，就是我们口中的 OK。到底这些型男是好客人还是 OK 呢？我想问一下大家，有哪一些观光客的行为在你们眼里是 OK？ 哦，这个可以讲很多，可以讲到明天晚上。那接专访好不好？你专访可以。我自己觉得试喝试吃，结果不买。试喝试吃为什么一定要买？你去 Costco 不都这样吗？对啊，欸、Costco 是试啊。Costco 可以，面包店哪一种可以？但是你要听完我的故事，你就知道我的意思。Oh. 因为我就是带了一个台湾朋友，我们一起去美国玩。那我们就找到一个 beer craft beer bar、嗯。craft beer bar 就是你进去的时候拿一些啤酒，你从来没有喝过，所以你一定要试喝。那你跟他说啊，这个可以介绍一下。他说哦，你可以试喝。然后那一天我台湾朋友，我跟我弟弟跟我哥哥，我们一起去呢。然后我就说啊，我们不知道，你可以解释。他说可以。他拿了四种不一样的啤酒出来，那就是每个人都是有四种 啤酒差不多这么大杯的，那我们都是喝一杯，然后他稍微介绍一下啊，这个什么味道，你觉得如何？好，我们都喝了，好，然后我弟弟我们全部都点了，那我们再等我们台湾朋友，他说都十杯都喝光了，他就说我要一杯冰水可以吗？啊，对呀、啊，因为四杯喝完他也该醒酒了，对啊。最主要不是说喝完四杯那个老板生气，是他们喝四杯都还要划拳啊，无罪是划拳就不买单，没有，不是这个问题，茅坑不拉屎。最大的问题就是变成，因为我们在 craft beer bar 里面也不好意思，都是等于他们的啤酒不好喝，就变成我们当地的美国人要多喝了两杯。哦，是你自己爱喝，你在那边对啊，对啊。可是我觉得美国人才是这样子哦，我看过美国人这样子在日本。就是在东京那个代官山一个还蛮高级的地方，然后很多高级的店，然后在像这样子的餐厅，还蛮高级的餐厅用餐，然后就里面也是这样子。然后我在那边用餐的时候，六个美国人进来，然后就坐我们的旁边，然后两个人点说我要啤酒，然后剩下的四个人说我水就好。嗯，然后就日本没有那个低消这个东西，台湾是有，那日本没有，所以可能他们知道，所以就我们关系就喝水就好了，我们没有想喝也没有想吃。不好意思，去一个餐厅都不能喝水哦。可以啊，但是没有那个消费，只点水。对、啊、对对，只点水、啊。就那结果那个日本的那个那个什么服务生就啊只能说好啊，然后就默默的走过去，然后我等一下去那个待会去厕所的时候，就听到那个日本那个服务生抱怨，美国人真的那个脸厚脸皮厚。这个我了解，这些美国人在想什么？一定是这个餐厅的东西不好吃。这好吃不是，就是贪小便宜。放眼望去，所有的酒吧也都是你们美国人点一瓶啤酒占一整碗的。哎，我跟你讲，我以前开夜店的，我以前开夜店不是这样的。我夜店旁边刚好出门口右边就有 Seven Eleven， 每个人来的时候都有低消200，我还要给他换一瓶啤酒，我还赚100块嘛，对不对？就每次一个人那个他们四个人，例如说占一个战霸。四杯啤酒放在那边，从头到尾他不会喝完哦。但到后来，我看他每个人都很醉，因为一出去一看，四个人都在 Seven 买啤酒，然后蹲在门口喝。哦。到 Seven 去买啤酒，那是因为你们夜店的啤酒太贵，一杯250块哦。不代表我赚什么。对，人家酒吧一开夜店有音响，有 DJ， 都有灯光。没有，杜律师，杜律师经常是讲，因为以前大家都是这样子，好吗？我们不是以前，我到现在还是。要喝水不会在家喝，水龙头一开就是水了。我也要讲美国人啊，因为我觉得美国人，我就不管你们来台湾是不是去 Costco 卖场就算，因为 Costco 是美国体系的。但是我台湾的朋友来台湾的卖场，他连去全联啦、美联社啊什么，他都很喜欢一进去看到什么拿起来就拆开来吃。拆开，这个根本就是一个，这就是美国人的习性，是吧？那就要买单。他就是拿起来就拆开来吃，然后呢，我就说，哎。你为什么会拆开来吃？他说我们在美国都是这样子啊，我们连那个火龙果都可以挖开来吃，哎，是吗？然后他就，然后我就说，可是你还没有付钱呢、啊。然后他就说，
我就是会付钱呐、啊，你觉得我是小偷，我不会付钱吗？嗯、他说你怎么可以预设我就是小偷？嗯，他说你不知道我们美国人，小心我告你。对，他说你不知道我们最讨厌，我看我们美国人最讨厌就是政府或者什么企业把我们当作小偷防范。他说所以美国人很讨厌架设那个超速那个摄影机架在路边、哦，因为你是架在那边，你是自由新政预期人家会犯罪，对，就是期待人家会犯罪，所以美国人很不喜欢这样。嗯、所以我就说，那你没有付钱，你怎么可以开来吃呢？他说我会付啊，我跟你说我不会付吗？等一下，导售有付钱吗？他会，他说他会付钱啊，可是我有问过我台湾，然后我就以为说哦，哎，他讲的有道理哦，所以我就带我儿子啊，不管每次去家乐福还是什么，他只要拿什么我就开来吃啊，什么乖乖啊什么就开来吃。可是我的律师，台湾的律师朋友跟我讲，在交易行为没有完成之前，这个商品都是卖场的。对呀、啊，都不是我们的，所以不应该去打开来吃。他要告是可以告我们的、哦对，但是我们曾经也有缺面不小心当 OK， 可是我觉得那个国家人也太小气了。我今年过年的时候带我老婆去韩国玩，那一天特别冷，-8度，明洞那边整条街都是那种小吃。那你知道一群观光客去的时候，总不可能说我买一摊就吃很多，一定是好我们三个人去，然后我们就买一点、啊、买一点蟹，一点一点，这样才能从头吃到尾。对，然后我们从韩剧里面就看到说一定要吃辣年糕，对，我们讲到要挑最辣的，就我们就说我们要一份大份的，六个人就拿了，然后在天气8度底下，然后这边蟹那个甜不辣，那个辣年糕很辣。辣到后来我们就觉得哇这实在太辣，突然就发现旁边有一锅汤好像关东煮一样，你吃完那个之后呢，你可以去装汤啊，有，你可以去装汤、欸、-8度你知道有多冷吗？就是你戴手套手还会动、所以呢在我们吃完那个辣汤之后呢，那个辣年糕之后，顾名思义就是旁边有汤我们就拿去喝，对，但是我们，对，但是我们一人拿了一碗，我们六个人嘛，你买了一碗辣年糕，但是一人喝一碗，对，然后因为-8度太冷，所以我们喝完一碗之后又再接了再来一碗，结果那个老板从笑脸哦就变成窘脸哦，对，韩国那个个性就出来，然后他讲一句话，我也不知道不太清楚他到底讲什么，但对我们讲说不要再喝了哟，然后我就说哎、欸，他讲什么？说不要再喝了，对，或者他讲中文不要再喝了哟，大概很多对喝了很多亚洲人在边一直在边咬那个汤，他金敏珊，请问不要再喝了，韩国人怎么讲？对喝了，哎，먹지마세요，그만드세요，먹지마세요。我觉得我听到是不要再喝了哟，我听到就是这句话，我很明确听到，哦，对，反正我觉得真的。讲不听的那个观光客就是美国人，欸、是不是？我也同意，就知道这个，不能穿丝穿，不能丝穿，可是要穿，硬要穿，因为像韩国的百货公司跟台湾一样，像 T 恤什么都可以试穿，可是所以美国人以为在外面的那个一般路边摊。像你说东大门那一种吗？对，东大门那种，这样就路边摊。这内衣怎么试穿呢、啊？对，就是内衣。哦，真的。反正路边摊他们也是觉得。现场说我试穿一下。也是觉得他们可以试穿。好卖。可是我们韩国人不让试穿，因为一直穿的话，这个衣服可以变大，或者是像这样子。扯破掉，这样扯破掉。对，因为我们韩国男生女生都会有化妆嘛 ，BB cream、CC cream， 所以都变这样就不能卖啊。对。可是我遇到两个美国人，就是像讲的，杜立跟杜立差不多，很蛮大只，应该就是杜立了。对，一看就知道他们一定要穿 XXL 那一种。对 ，OK。你再讲一次哦。XXL， 我到底要几个 X？ 对，反正那个店就没有 XXL， 可是所以那个老板说我没有你的 size， 可是那个人一直说我在美国都会穿 XL， 所以你的 XL 也可以穿得下，可是那个老板就知道你一定会弄破的什么的，结果他一直逼，一直硬试穿，硬要穿，结果穿之后就破掉，就是因为你们韩国的菜子太烂了，真的，而且你为什么要出我们这个大小？真的，韩国版的算小吗？可是日本的版才小，你明明就不听老板的讲话、啊。不是韩国人的，确实他亚洲版的那个 XL 比较小，对，所以要 triple X 才够他们。没有，我是同意，真的，你们那个韩国的那个衣服不好。我现在就买，我就去一个韩国的店买衣服哦，然后那个老板就说哦，我如果我买衣服，我一定要试用啊，对，要不然我就买错啊，那我就浪费时间嘛，浪费我的钱嘛。然后他一直不让我试用嘛，然后说算了，我觉得这个衣服是好看嘛，我就买了，买了之后带回家不能用啊，就是带小了。我有另外一个故事，在俄罗斯市场，如果你要去买东西，那边可能
不一定会有试衣间，所以如果你们看到比方说 T-shirt， 你们可以直接偷你们的衣服然后就带上去你们新的 T-shirt， 所以这是我们的习惯。然后我有一天把 Ellos 朋友带来台湾跟他去逛街，然后带他去一个百货公司，然后他看到那个试衣间都客满了，然后因为我们习惯，然后他们不害羞，然后他没耐心，他就直接把 他的 T-shirt 投掉，然后把那个新的 T-shirt 穿下去，然后他有一个很大的啤酒肚，然后被别的女生看到，女生觉得很恶心，或者很丢脸了，因为的差异很不一样，我们差别很大。我到的那个109就是涉谷109百货里面，它也不是没有试穿间，然后试穿间多的跟什么一样。然后我进去的时候我就想说啊，好不容易到109百货里面终于可以 shopping 一下了，我就拿着十件原本要进去试，然后结果那店员就这样打咩，我就想说什么，然后他就比这样子哦，那我就想说哦，那一次可能只能试五件这样子，我就拿了五件进去哦。五件进去的时候，然后大概五件试完之后里面大概选出三件，那剩下来的呢我又再拿了五件进去试，然后我要试的时候我就已经看到那个店员的脸已经开始变了，就是他有一点怎么，就是你第一批试完之后怎么已经应该就结束了啊，结果怎么又再拿五件进去，然后我就想说应该还好吧，他应该是只是心情不好，然后也没有，然后我就立刻就是再进去试了，试了五件之后出来我又选了两件，那三件跟两件我要再拿进去试第三次的时候，他就这个是一个鸡兔同笼的数学题是不是？不是，我跟你讲，你要从这十件里面最后一个问题就是他去了哪一个国家，他直接挡在试衣间门口不让我进去试了。我觉得很奇怪，我说我就是想要从这十件里面选出最精英的几件来买都不行吗？其实是日本人已经知道自己的身材啊，或者是适合自己的颜色什么的，所以在外面比一比就其实知道，所以会淘。那你们就干脆不要弄试衣间就好啦，裤子都要试啦，我们要试了之后拍照，然后看这件到底适不适合我们。看了太多次了，可能老板不希望是那个穿太多次了。但是我得承认，台湾人有时候真的是手蛮贱的。譬如说，我们看到一排衣服挂在那边，我们就是很喜欢这样。那只有你，哎，你不觉得这样？你不觉得这样其实手感非常好吗？对呀，有时候就喜欢这样子摸一下，拉出来看一下。挂在人台上的衣服，你就是想要摸一下，对，摸一下会摸到黄，或是摸到松，所以像我们摸到黄，你手到底有多脏？不是只有我，你干嘛一直拉他？譬如说，如果在台湾，我带我们的带我儿子小孩啊去玩具反斗城的话，我们看挂在那边的面具玩具，我们是不是都会拿起来玩一下？一定要的。有时候蜘蛛人的面具，然后他戴钢铁人，我老公戴浩克，然后我们还会拍个照，拍完以后，然后就放回去。OK， 讨厌台湾。都不会怎么样啊，台湾都这样。但是我们去威尼斯旅游的时候，然后威尼斯不是有很多这种店吗？就是这种面具店，那个面具一个都很贵耶。我跟你讲，就是好想要试戴哦，是不是？所以我们就是经过那个店，然后它有些是就挂在店外面，对不对？然后老板都坐在里面，店都一间一间，然后我们就是把它拿起来，然后就这样挂着。然后有时候就然后也拍照，然后就放回去哦。对，台湾支持，真的。然后有这种就贼超哎，是上万块台币的哦，有几万台币，很贼超。然后我们还要两个人把它架起来，像歌仔戏头套一样，整个这样套上来，然后又在那边这样摆姿势这样子。威尼斯门口现在应该都是你的照片了。摆到后来，老板从里面冲出来骂我们，就说你们 dirty。他说：“你们的 skin， 你们皮肤是干净的吗？你们这样子贴在这上面，还有没有人要戴？对呀。”他说：“我们全部都是 handmade， 因为你们戴完之后，你整个人就已经卸妆。”上面卡粉，卡在面具里。他就说：“他们这每一个面具都不一样，手工艺耶。”对，他说：“如果你，我说我只要掉一根羽毛。”你赔得起吗？哦、oh. ，他就说你买回去。他说你们刚刚带哪几个，你都要买回去。其实、欸、那加一加应该有10万块台币吗？结果嘞，你有买吗？然后我们就其实我们就知道我们是错了啦，因为我们就真的觉得然后就赶快补妆嘛，对不起啊。没有。然后我们就听老板说对不起对不起，那我们在店里选一些我们可以负担的， oh. 这样因为我们几个年轻人还是有消费啦。对，后来我们就是最后就选买了几个打火机，没有，就面具的磁铁。差太多。贴冰箱上好，蛮
好多的。因为我们去世界各地买东西，杀价是一个乐趣。那日本人为什么就不遵守国际的公约可以杀价呢？对啊，有公约吗？有这个公约，有这个公约可以杀价嘛？那有一次我到日本去，到银饰店，那日本那个在六本木那边有一个银饰店非常有名。然后呢，我们去那边就看，然后我就看到一个小坠子十字架，我说哇，这个好漂亮。然后我就拿到这个，我就说可以可以。然后他讲说哦，他就讲哦，哎是哎八千的，他就讲八千，我就哎呦。你会讲中文，我就哦啊那discount cheap， 他说就他妈的呢，宕机了，他就拿出一个计算机，你知道吗，在我面前，就他妈的呢，八千的，我说八千是一样吗？我说你看 A 什么 A 啊？我说no， you know what I mean discount， 你说就他妈的。八千点是，哪有这种事的？什么东西？他还在演那个八千点，是不是？他是巧虎计算机的。对，那我们买完的计算机，那我们就知道说日本很硬，但他愿意陪你演，他就说然后我就觉得很想笑，我说好吧，八千我就买。买了之后韩国人就进来，几个韩国人在挑，然后挑讲之后也跟他讲说要打折，然后日本人就打妹就不打折，因为两个都要打折。那韩国人直接开始嫌哦，他就拿那个指甲那边这样比来比说，这。意思就是说，这个也不是很好看，你怎么会卖那么贵？啊，你不好看，你拿它干嘛？对，你不好看，你拿它干嘛啦？跟他比来比去都，这个不是很好看啊，你看这个好像有点脏脏的，就在那边挑三拣四的，要他打折。后来那个韩国我就觉得是 OK， 日本人听到日本人的，刚刚那个乔瓦哥说的，就是要大家了解一下。他已经不行了，他在犹豫，不行，对对对，那就把他送他去医院啊，他也不行，不行，哪里不行？身体是好的，身体是好的，可是我下次叫你去那家，你找那个老板玩一下，很好玩。你玩他干嘛？日本人最会，日本人最会，所以他是要表达他的为难，就不行了，对对对，不行，对，但是不能直接说。不行，所以就一下。曾经就是有买一个东西，我先买了那个药妆的东西，可能是1000块，但是我后来到另外一家的时候，我看到了它只有600块钱，我就跑回第一家去，我跟他讲说，那你这个可不可以就是配我一些钱？因为我在第二家已经看到有比这个便宜400块的了，然后结果他就跟我讲说他不行，然后他宁愿要把我之前买的钱退给我，他也不愿意帮我打那个折。对啊，你也很敢哎。通常我们买到想说就认得吃亏，就是暗自的骂人。然后你还会跑回去跟他差很多哎。如果换算台币1000块的东西，然后我在第二家看到就是600块钱，差400，而且我是买很多哎，我是有点团购那种，所以他不愿意差100，那很多哎。对啊，一个就差400了，那这样子我可能要买10几个，这样差很多。可是他宁愿不赚这个钱，他也不愿意 discount 给我。所以这样，所以你后来就退掉了吗？我退掉了，我直接到第二家去。所以这样的行为，我们会被认为是 OK 吗？有一点会，会哦。为什么不先货比三家呢？你为什么先买然后才继续看？你可以先看完再买啊。因为我因为他急着要去109换衣服啊。我有海选会的车。要看十件衣服。他有海选不能迟到。了解，所以日本还蛮多。对啊，但是我觉得你有一些国家就是不能杀价，你不要这样子好不好？而且你要看好东西，有一些东西真的是不能杀价。像我们上次去越南，外面的天气超级热，那我们想说我们要坐个计程车，因为有冷气也是很便宜，那我们就坐个计程车从 A 点到 B 点这样子，然后我们就是等车，因为人很多，我们等车等很久，我已经开始流汗了，你大家都很容易流汗，我超级紧张，那终于拦到车，飞丹尼这个人开始跟司机说，司机要多少钱？然后司机就说啊，跳表，我们用跳表，合理的，合理，对不对？因为从 A 点到 B 点就是一个。就是这样子，用跳表，我们说可以，飞丹说 no， 司机你不要这样好不好？50块，我们想说，赶快坐一下，因为我们等很久。他说 no， 50块，说不定他要骗我们的钱，来这边都是骗外国人的钱。哪有这样子讲啊？然后呢，他的司机就说跳表，他说 no， cheap 啊，便宜 no less。那司机就生气就开走了。那其他人在路边就一直流汗。你下次就跳到50块，就把他推下去啊。那个是为了我们好。没有，那一种是像我们这一种飞弹，像我们这一种。
种是不一样，我们租车住了一整天，哦，这种可以上家是一整天的，然后跑几个路程，租车可以，对，租车的这，但是这种一个点到另外一个点是不行的啦。可是这个这种是谁上家？是我啊，对不对？也是我，这不是我吗？是我啦，我只能说你选错旅伴。巴西人真的超爱杀价，因为另外一个型男叫武阳，他也是巴西人，他也是超会杀价的，他很懂相机嘛，所以我就想说啊，那我要买相机跟镜头，我就去问一下武阳这样子，然后他就跟我分析说哇。每一种相机，然后它值不值得这个价钱，然后哪一台选购会比较好，然后我就想说啊，那直接把他人带到光华商场去选好了。结果我那天带他跟他经纪人去，我们两个完全傻眼，我跟他经纪人整个就是目瞪口呆看着他，因为你知道他就是连150块的线他都要杀到120块，他也很高兴。哎，问题，你买的东西有没有买比较便宜的？有啊，但是30块我们不会跟人家杀，很丢脸耶。如果你想开店做生意哦，还是说在巴西你们什么都杀价？会，在巴西，所以我们去巴西什么也都可以杀。你去巴西哦，你要买什么东西，你一定要你先跟那个服务员做一个朋友嘛。啊，做一个朋友之后说，哎，可不可以算我比较便宜？对，如果以后开店做生意啊，遇到巴西人来，然后杀价杀到你不爽，你就把他扒回去。那你们都会从几折开始杀啊？几折开始杀？哦，可能是从5%。所以下次去你们 7-Eleven 先把一瓶水，然后把它打开，喝到一半，就跟他说，哎，这个我要半价。因为已经喝到一半，没有了，现在那个不一样啊。所以你们什么都会杀？没有，可能如果你要买衣服，或者是你要买什么电子产品啊，或者是电脑那些都可以撒价嘛。今天也要杀你通告费对半砍嘛？杀魏哥他一定乱抬价，杀真的，太贵了，两倍以上，不要再杀了，直接250了。我们在俄国。基本上不能杀价，可是我们觉得去国外当地人一定会骗你，因为你是有外国人。所以上个礼拜我帮一些俄罗斯的商人，他们来台湾去展览，看一些金属加工的机器，一个很复杂的东西。然后呢，他们要去逛街买东西什么什么，我带他们去贸工，他们又去那个茶叶的地方买茶叶。他们要买很多，真的很多茶叶，就是一个人买的，不知道大概30公斤吧。哇！对，所以我记得另外一个人他也是要买，自己要买茶叶，然后老板跟他说，不是老板，店员跟他说，总共是11200块，然后他说不行，应该是骗我，给我便宜一点。他说 OK， 老板跟我说可以再便宜到9200块。然后我知道在台湾，台湾人平常不会骗别人，不管外国人说的台湾人，所以他跟我说9200块。可是那个俄罗斯人说不行，要到9000块。然后店员说没办法，因为我不是老板，我不能自己决定。后来我要解决这个情况，然后一直觉得那么丢脸了，因为俄罗斯人真的觉得在国外，不管你去哪里，就有很多客人，你就一定要骗你。就是我最怕那个 OK 就是这样子的。可是日本人不是都不能拿小费吗？对，这个是一个巴西人的。哎，又来了。对，因为刚刚讲到巴西人的小气嘛。嗯。因为我好久之前去就是一些舞者朋友一起去纽约，就进修跳舞的时候，就里面有一个这个照片里面那个右边黑黑的，就是我小时候的我。这个右边第二个就是小时候的比较可爱的，对，那个纽约在那个踢踏舞课，然后那个时候我有一群那个日本的朋友一起去，然后那个时候有一个晚上有一个那个日本朋友说，刚好他的巴西朋友在纽约，那可不可以今天晚上一起约吃饭？我们说好啊好啊，然后就他也一起来，然后就一起吃饭，然后聊天开心的吃完饭之后，就是好我们要结账的，你说那个巴西人好，这是我的。OK， 这边刚好就走掉了。哎，等一下，因为美国有小费，对。然后他说没有啊，我点的是只有这个6块的几cent的东西。我这样子对啊，没有啊，这边有小费啊，一定要，要不然我们要再多、Share. 对多一点付嘛，你要付啊。对对对，然后到时候死都不会给。然后他说没关系啦，巴西、日本你们都没有小费这个习惯，没关系啊，不用付。啊？
然后我们撒野，然后就他们走掉了。是啊。哎，然后就我们直接没关系，我们帮他付一下，然后我们 share 付他的小费的付那个部分。哦、没有，是因为我们巴西人没有这个文化啊，没有给小费。对啊，那我们觉得真的日本也没有啊，很奇怪嘛，因为没有你要入境随俗的、啊，不是因为巴西哦，你去买一个东西啊，那里面已经有。那个五那个18%内含消费税，对不 对, 对？那你收到你的 bill， 那你还要算那个哦，我要给多少小费，这个很麻烦。比如说我第一次去美国啊，我那边都搞不清楚是这个小费什么事情嘛。嗯、然后我去跟朋友吃一起吃饭，那吃饭了以后，就我的那个 bill， 因为我们去那个吃牛排，还有喝红酒嘛，那我大概付了$40嘛。然后我要付钱的时候，大家是一个付个嘛，然后大家付钱了，他们就走了，就走掉了。然后我就来，然后说，哎，他们我记得、哦、他们又跟我说我要付小费嘛，那我就给那个40块美金嘛，然后说，哎，小费要给小费嘛，对吧？然后我就给他$2，这么少，哎，我给他2块哦，然后给他2块的时候，他就把那个钱还给我，我说，哎，那你不要吗？他说这是什么东西啊？我说小费啊。他说：“哦，我的服务是不好吗？”然后我就说：“哎，我不是已经给你钱吗？为什么你不要拿这个钱？”你这样是在羞辱他们。没有拿到他，我还是连小费都要对半砍。因为你知道，我跟你讲，哎，2块嘞，好不好？40块收，10% 也是2块，4块啊！你知道美国是就是叫纽约啊，我们在纽约的地方去过年，然后呢，他们那边几乎很多上班族、服务生。薪水非常非常高，都是靠小费来的。是，所以但是我去中央公园，我们去坐马车。那第一次到中央公园，他有马车就好几台马车坐在那边，然后我们就上车。上车他有标价，他有跟你讲说你要绕大圈还是小圈。那我忘了多少钱，大概1000多块台币吧。我就说那我们绕一圈好了。就每到一个景点，因为那天冬天很冷，然后我们有盖毯子。到了一个景点之后呢，那个人就骑马车的那个算司机啊。他就会下来跟我们介绍讲说，哦，那个什么 Janet Jackson 啊，还是谁坐在哪里，他跟你介绍哪里，然后跟你拍照。我说哇，这个服务真好。就整个绕完一圈回来之后呢，我突然间下车，我跟我老婆要去拦电车要走。他说 ，Are you kidding me？ 我说 What？ 他说 ，Are you kidding me？ Where you come from？ Am I do something wrong？ 我说我还听不懂他为什么要对我那么凶，说 Am I do something wrong？ 然后我就说没有。然后他说 Come on， you where you come from？ 我说 Taiwan。Are you kidding me？ 我他说 ，You have to give me the tips。他就直接讲 ，You have to give me the tips， 而且很凶哦。前面一切对我们安排非常好，到后来我只是下车去拦计程车。我想说，哎，我上车的时候就给过你马车的钱了，他马车的钱归马车的钱，你下来就是要给他 tips。可是解说也不是我们，你知道，也不是我们强要的。我们没有要你解说，但他会下来很热情的帮你做。后来我才知道，原来美国连坐计程车都要给小费。可是你知道，在日本我倒是反过来，给小费还被骂，你知道吗？就因为我们觉得他服务很好嘛。对。那我们就觉得变成越南盾吗？不是啊，我们就会觉得说，哎，这给小费是一个赞美。一个 compliment， 可是就生气耶，他觉得我们是侮辱，看不起我们吗？为什么要给我们？好像很可怜的，我是很看起来很可怜吗？对，你其实你看起来蛮可怜，而且我觉得最大的问题就是。日本，你有时候他们就是不想要接受你的钱，他们真的很奇怪啊。因为有一次我去日本，然后就点了一碗好像是拉面之类的，然后想付钱，然后就把钱放在桌上这样子，然后等那个服务生过来，他就看看那些钱，都看着我，然后看他，想说，是你不要吗？你超没礼貌。他要这样子推过去给他，他就看这个钱，说啊，是我算错，然后就算再算一次，给他。他说没有，你要把它放在这个盘子里面。对，这样子不礼貌，这样子不礼貌，礼貌。对，就是我也常常遇到台湾也是有那个便利商店店员直接找钱，这样棒，这样子嘛，就是找钱的时候，这样子是对日本，在日本是不礼貌的。所以一定要放在小盘子上才能完成交易，就对。对对对，那个找钱盒，找钱盒，那个神圣的铁盒。而且那神圣的铁盒，如果他找零钱给你的话，你就要拿起来倒。那个很丢脸哦，真的吗？当然当然，你要这样捡，你不要拿起来整盘这样倒在手上，那个其实对对方看你的感觉也不好。那你在卖鸡蛋糕有碰到什么 OK 吗 ？OK 就是撒娇的可能，撒娇撒娇，因为我的鸡蛋糕里面包一颗整颗蛋嘛，对，可是有一个那个可能就不想吃蛋黄，嗯，所以我把那个蛋黄就丢掉，然后就蛋白进去，可是我是。
对美恰就是已经花了一个蛋嘛，所以价钱就是本来一样的。可是他说我没有蛋黄，那你就把蛋黄打包给他啊。一直跟我说傻讲，因为我没有蛋黄啊。这个太夸张了，这个太夸张了，夸张了，是不是拜丹尼呀？又对半砍，对不对？听到我的名字。还有另外一个情况，我觉得可以很容易变成奥克，是上厕所不付钱。为什么？因为在莫斯科、圣彼得堡别的大的俄罗斯的城市，你如果要去餐厅，特别为了要上厕所，这样没办法，你先要买一些东西才可以上厕所。然后这么做的，所以你可以买，比方说汉堡什么，然后你的发票上会写密码，这个密码可以用去开那个厕所的锁啊，对对对，才可以进去，对。所以我有一次带台湾的朋友去莫斯科玩，然后一个朋友说啊，我要上厕所，要上厕所，可是莫斯科没有厕所那么多，然后看到最近有个 Subway， 然后去 Subway 看了一下，他问店员可不可以上厕所，店员说当然不行，这是俄罗斯，你们要买东西才可以进去。可是他们的，我们吃饱了，然后那个的，我们的 Subway 比台湾的 Subway 的价钱，贵两倍，所以比方说一个六寸的 Subway 是150以上台币，哇，对。而且，所以我台湾的朋友会生气说：“为什么我这样不能没事直接去上厕所？”我说：“这不是台湾，台湾那里都很方便，台湾没有要付钱的厕所。而且俄罗斯跟台湾的服务也是不一样。在台湾，你去 Seven 或者百货公司那里，大家说：‘你好，欢迎光临，欢迎光临，请来看看，谢谢，谢谢你来，谢谢光临。’在俄罗斯完全不是这样。所以进来的时候，你进来干嘛？没错，出去。”对，一进来你给我出去。对，但是俄罗斯人，我以前那个很穷的同学，他就是因为知道厕所要钱，因为英国的星巴克也要钱，他也是要看发票按密码的，所以他就是他每次想上厕所，我那个英国同学他就是没有，他就是走进去星巴克，然后就问一桌客人说：“你有发票吗？因为我想上厕所。”哦，你可以借我吗？这样可以哦。对，就是俄罗斯的同学。可是因为我就是我们，然后他就是问每一桌，然后有些人就会觉得 OK 没关系啊，我就把发票给你。他就拿人家的发票按进去上厕所。没有，我听到我听说哪边就是很多人在路边尿尿哦，所以是这个原因嘛。然后我们有一次的同学就走到自己脱队走在旁边，我就说你要干嘛？他说 find a dark place， 我要尿尿。他就在英国随地乱尿，如果他没有厕所的。英国俄罗斯人，因为美国人是很嗨嘛，个性就是玩太嗨惹麻烦的美国人，玩起来太疯。对，然后我看过一个就是两个美国人，不是黑人，是白人，然后在东京，我跟朋友在24小时的那个餐厅吃饭的时候，就两个白人进来，然后他们的脸色是不对劲的，有一点绿绿的，太白了是不是？对，太白到哦，绿色了。然后我说你怎么了？然后就他们坐下来，然后就聊聊聊。我再看一下，就有一个白人是这样子，然后他在拜托他什么，我不知道。然后另外一个人手拿着粘着剂。可能他们玩了一些游戏，然后处罚，然后就他可能黏在一起，然后太过头到真的打不开了。还好是那个日本的服务生可以讲英文，所以跟他们说怎么了吗？然后就他们说因为这样子，然后他们说因为时间太晚了，那可能要去急诊，所以就帮你们把那个叫救护车来。然后他们是好像看上帝一样。太好了，这样子。哎，那美国人玩起来真的很疯哎。对，德国人也会。怎么可能？你们那么严肃？西班牙有一个岛叫 Mallorca， 德国人夏天非常爱去那边，那个是。哦，好美哦。对，那边很漂亮。哇，好漂亮哦。真的好漂亮。那到时候夏天那边那个岛的德国人比西班牙人还多。那个非常夸张。我有一个德国朋友，他之前想要去那边旅行，然后他到了发现，他本来想要放松，不是那种 party 的旅行，可是。他夏天去到处都是人，那个沙滩都是满的，非常夸张。然后他根本没办法好好放松，因为那边的德国人一直喝酒，白天就一直喝酒，一直 party， 大声的音乐，德国的旗子啊什么都有。然后他就跟当地的西班牙的一个餐厅的老板他聊天，然后那个老板就诉苦说，哎，真的很离谱，因为那些德国人就是一直喝醉，然后到处乱就是尿尿啊，乱丢垃圾啊，所以现在他们的政府已经开始讨论了，要不要禁止那么多观光客进来，
因为真的观光客还是德国人，还是德国。对，我不，他们可能不敢特别提德国人，可是他们的意思应该是德国人，因为德国人真的太，好像那边40%的观光客是德国人。没有，我跟你讲哦，俄罗斯这些人哦是发疯的，为什么发疯的？有你疯，有你疯，我是小事情啊，真的，我以前有一些朋友啊，然后不知道为什么他们一直想要跟我出去。好说，好奇怪，好奇怪嘛，因为好奇怪，想要出去啊，干嘛要找我出去嘛？不是，反正我们就出去嘛。说一直找我这么多次，我们就去喝一杯了。然后我们就去我朋友的酒吧。然后这些人哦，不知道为什么他们出去，他们一直想要跟别人打架。然后因为他们很爱喝那个 vodka 嘛，就喝，然后喝醉，然后看到漂亮的美女哦。然后想要跟他们聊天，那旁边又那个那朋友是俄罗斯人还是你？俄罗斯啊。然后他想要跟那个女生聊天什么的，然后那个男生就是要跟他们打架，而且他们不会对不起啊，他们就是说，哎，为什么你要对我这么凶？对，他们都是这样子。然后我跟这些朋友去我朋友的酒吧，差不多30次，然后每次去的时候每次麻烦，到最后我朋友，因为我朋友是那个酒吧的老板，就是说。哎，拜托你们不要再来，俄罗斯人不要来了，不要再，不是，我也不要再去，哦，对，我也不要，我不能去，主要是你，对，没有啦，被关于俄罗斯人不去，因为这些朋友就是，对，因为是一个原因，是因为喝醉，在俄罗斯喝醉的时候，大家是运动。算对我们来说，打架是运动。运动。喝醉的时候要一定去要去打架，因为很好玩，是不是？所以我们的想法。不一定每个人会这样，不一定每个人。算我不会这样。那请问一下各位型男们，在场的三位来宾，你们觉得哪一个国家人最容易变成 OK？ 哦，这个很好讲，这个很好讲。哦，请你写在本子上。就是我觉得就是德国人。因为我上次带他去美国，那我们就是平常在美国你点什么，他们都会帮你做。那我们去一个汉堡王，然后他要点了一个汉堡，然后他就是要多一点菜，然后他们跟那个服务生说我要多一点菜，然后那个服务生啊，不行，我就是要加钱，你要加钱哦 ？No, I want it。他说，然后把那个食物盘的那个东西拿出来，哎，这里就写 Have it your way。他一直跟他讲道理，然后那个人说，对啊，就是要多加一点点钱就可以拿到这些饭钱。No, I don't want no。然后就拿着那个东西，然后就走掉。然后我想说，哎，超神，你这样子太 over 了。No, I'm not paying for that。最后呢，回到家，马上打 email 给那个总公司，然后跟他们说，哎，这家店我都订了一个东西，他们都不给我，然后就写了一封信，差不多这么长的信给那个，对啊，然后最后那个他们真的有回他的 email， 跟他说，好啊，你再回去，我们免费送你一餐，真的假的？开心了吗？拿他们的那个 slogan 拿出来 ，Have it your way 也是拿出来跟他们讲。杜丽真的不要脸哎，因为我们在台湾发生过一模一样的事情。我们一起出国的时候，我们去机场，然后我们说我们可能飞机上不会吃很多东西，我们先买一个。他去机场的汉堡王在台湾，然后他点一个汉堡，然后说我要多蒜黄瓜。然后你们为什么就不能去麦当劳就好了？没有，因为他们只是同一种饲料。汉堡王菜到底是有多少？那个，他说我要多几个蒜黄瓜。那个服务的小姐，那个很可怜，那个小小的青少年女孩，她就说啊，不好意思，蒜黄瓜要多10块。她说 What you say? Are you kidding me? 就是一片 Are you kidding me? 一片要多10块，你要几片？What? RC is $10 for a freaking pickle? What is this place? What is this place? This is... I've never heard of this shit before. This is American. 最后他给我多一点蒜黄瓜是怎样？对，因为你又写了一封信给他，就是在那边大发飙，然后我在那个桌子，我在那边。后来你觉得台湾人好欺负啊？后来这个 Burger King 用了蒜黄瓜包了一个汉堡给他，真的走过来，里面只有蒜黄瓜。他后来走过来了，然后打开那个汉堡，
超级多闪光灯，说哇你付那么多钱，他说没有，他免费给我了。这个黑，现在每一个汉堡门市都有你们两个的照片。我跟你讲，杜丽真的是 OK。OK。有一次我跟他去星际看星际大战，那个电影院外面也是一家汉堡王，然后我们就进去，然后还吃汉堡王，招谁惹谁了？进去，因为那个时候你们放过汉堡王。那个时候，那个汉堡王要打烊了，那打烊了以后，他就说：“哎，奇怪，你他架上还有一些薯条、甜甜那个洋葱圈什么？”他说：“哎，要打烊了嘛，对不对？”他那个服务生说：“对对对。”那你们这些东西呢？他说：“可能打烊又要丢掉，对对对对，全部放到我们的袋子里面来，全部放过来。”How dare you！ 哎，多益你也有吃好不好？你也有吃到。我是想说都拿来了嘛，当然要吃嘛。只是我真的没想到杜丽敢开这个口，你知道吗？真的给他了，就给他，因为不然那个他打烊，他也是要丢掉啊。你这么惊讶是因为他比你抢先一步问了，我是没有想到还有这一招，坐享其成的。对对对对对，他真的很敢讲，你知道吗？那被他你也不觉得谁？我跟你讲哦，我有一个朋友。然后他是法国人，然后他是模特，也拍一些广告，大概他还拍露身材的，有很猛壮，出去下雪天都不喜欢穿上衣，都不喜欢穿衣服那些，然后在室内还要戴太阳眼镜的吗？对对对对对对对，蛮帅哦。那他以前哦，一直开始就是拍广告啊，做一些照片啊什么的，都很帅。而且我就觉得每次大拍照就这么帅，为什么？然后他的衣服就是特别哦，真的哎，很帅。然后我就说，你到底是有几件衣服啊？然后说啊，就是每次没有，每次要去买衣服啊，我都去那个 Zara， 然后就打屌几件啊，然后我就去排一排啊。然后他就差不多每次去那个拿那个衣服哦，他拿十件带回家，带回家。那因为明天他要去拍呢，哦。那他就真的很帅，然后拍了拍了之后，那就是比如说明天是礼拜五嘛，然后礼拜六大拍，然后拍了之后还是出去啊，去酒吧跟兄弟喝一杯啊什么的，然后礼拜一他把所有的衣服就是送回去。台湾人爱出国旅游胜过国内旅游，但出了国言行举止要特别注意。而台湾人常犯哪些坏习惯会让老外很反感？今天就请星男们来帮我们检视一下吧。哪一国人的这个旅游特殊习惯让你眼界大开的？有没有？有没有？这个啊，日本人很好认，好，因为自己就是因为一定都会看到他们在，只要日本人去旅游啊。就一定就是挂一个相机在上，对对，然后拿一个地图，生怕别人不知道他是观光客，真的。然后每一次都是这样子，像我通常就是会跟朋友，我们会一起打赌啊，说什么，哎，要不要猜猜看啊，是不是日本人啊，是挂个相机啊那样子。然后就是哎过去，然后比如说偷偷听他们在讲什么啊，听到他们讲日文啊，那就已经都知道啊。我们呢就是每个 moment 就是好好的回忆拍下来，因为如果是用手机的话，就是画质不好嘛，对不对？一样啊，而且你看就是不像那个。可是有时候拍得太清楚，回去一看反而伤心。但是我觉得这个好事啊。为什么每一个日本男生长得好像他去夏威夷？对对对，哎对对，真的是做草帽，他们还不是戴草帽，他们是戴那种布的那种帽子，毛呢帽，草帽的。那个叫什么毛呢？探险家的那种帽，对。哎，贾斯汀，你今天离我们好远，我们感觉好好哦。哎，我之前跟一个非洲朋友去泰国，那我们在泰国的时候，其实我很开心啊，就是每天都不穿衣服啊，就。你旁边在台湾，你也不穿衣服怎么样？好啦，就到那边发现他带的衣服都是冬天的衣服。泰国对，泰国干。然后我完全不想去海边，然后说我怕热，我怕会黑，会晒黑。然后我吓到了，然后说你为什么来泰国？是那个非洲人说他怕晒黑。非洲人，你问杜丽，杜丽是一样，我觉得这个好像跟杜丽一样。你们不是跟杜丽去越南吗？对啊，他不会怕晒黑吗？有啊有啊，有怕热，有不想走路，怕晒黑，真的很矛盾，真的奇怪，真的。像我们去冲绳也一样啊，只有去海边，只有我跟芭比要去海边，然后在那边晒太阳啊。对，
啊，杜林在那边一直说哦，不想出来啊，太阳那么大，太热了。他是说他们皮肤真的比较黑，比较会吸热，特别容易感觉到热的感觉。不是，那他为什么要去这种热带国家呢？我也不知道，而且到那边的他都是像去化学的衣服哎、嗯，化学，他不会中伤吗？化学吗？回来刮痧还看不到痧。哎，在泰国一定会看到澳洲人，对吗？很多澳洲人在那边，然后你看到他们，他们就是像你说的，什么衣服都不穿，但他们身上都擦那个荧光漆。荧光漆？那个neon paint， 你知道我意思吗？就是、那个、晚上会发光，吸的光。对 对, 对，因为有可能在泰国那时候我们在那个满月趴，很正常嘛。但我离开了，那时候在背包旅行。在聊过，还是一样，还在擦那个荧光漆。不要吧，我看。我知道。为什么？因为澳洲人他们很喜欢喝酒，而且他们常常会喝醉。如果这样子醉倒在路边，身上发光就不会撞到他。是吗？我猜到了。是的。还是他纯粹就是洗不掉而已。真的，澳洲人超爱喝的。洗不掉那是抢银行的。哎，我觉得这很好，因为有一些人断片就不记得家，有没有？就把它写在他身上。会会安全。真的，我觉得送我回去哪里？对对。但我觉得澳洲人真的蛮有个性的，因为像我有一个澳洲朋友，他就是非常非常挑食，早上只能吃比如说星巴克的面包配咖啡，然后中午吃中村面包配咖啡，然后下午吃一支香面包配咖啡，就是配咖啡就对了，无聊，很可怜。他就是也他不喜欢任何放在汤里面的食物。所以你看，很多外国人观光客来台湾，很喜欢吃牛肉面，对，他不要。然后台湾很多很好吃的鸳鸯火锅什么的，麻辣锅他也不要，他就觉得我为什么要吃水煮过的东西？对，叫他回家啦。可是我说真的，我觉得我们现场这些外国朋友们，他们真的来台湾很久，很棒，所以呢，很愿意融入当地的文化。对。可是我自己有一些外国朋友来到亚洲的话，超辛苦的，内脏不能吃，什么动物的头不能吃。然后呢，如果有带着鸡爪啦、鸭掌啊，也绝对不能吃。所以你知道，像我那时候在想说，哎，东南亚、寮国啦、柬埔寨啦，好多外国朋友去。你知道，在他们路边公路休息站，就是有很多像这样子的虫虫零食。哇，我们也敢吃啊！哎呦，台湾的餐厅也有卖耶，有吃啊。台湾的原住民的餐厅。也有，其实有些餐厅还可以吃得到炸蟋蟀，炸蟋蟀就尾巴还会装那个加那个薯条进去。然后我觉得最特别的是这个，你们猜是什么？那什么什么？那不是一个，那不是一个小女童，这不是小螃蟹吗？马丁猜对了，青蛙，小青蛙，对，小只。他把那头切掉之后，然后把内脏掏出来塞肉进去。哇哇，这感觉不错。他也吃青蛙，青蛙，青蛙腿，我们敢吃的。对对对对对，可以，可是那种神迹不行了。那太小了吧？法国人也不是很难吃。那个对，青蛙腿，对对对，腿啊，田鸡啦，田鸡很好吃。好饿，这太小了吧！所以我就在想说，哎，这个在东南亚这么多欧美的朋友、年轻朋友去玩，他们怎么会受得了？应该走在路上都吓死了吧。对呀，你们外国人会吃这种吗？到那里去？鞋子，鞋子，那个 scorpion， 鞋子，我也吃过了，很好吃。我其实是吃高跟鞋还是平底鞋？我在鞋子，我在台湾吃那个什么味道都没有。我在这里吃过那个炸蟋蟀，还有那个蜜蜂的那个小朋友，有啊，蜜蜂的小蜜蜂的小朋友。有他的孩子有什么？对，反正白色的那个，他们吃好像麦片一样哎。韩国是路边摊就有在卖，他们是一杯一杯。那个叫做 Bondegi， 就是刚好你讲到韩国，我觉得是韩国人比较恐怖，因为呢，比如说像我们，你们刚刚讲就是，比如说好马丁也是不吃海鲜嘛，对不对？但是这个是他的事，他不会就是那个就是麻烦到别人。但是韩国人真的很厉害一件事，他不敢去日本，不敢来台湾，不敢去美国。都会带泡菜，对，他们习惯呢。问题是 ，OK， 你个人吃泡菜没有问题，但是呢，他就是这个麻烦到别人，因为味道太臭了。比如说，我们就是那个早上就是日本的五星级饭店，我们那次外勤，然后我们就是工作人员大家很开心哦，然后说哇，这是很好吃的东西，还有法国菜什么都有。结果呢，一堆韩国人进来，他全部带了泡菜，全部都泡菜味，自己带进来，对。
他们会自己带小包的泡菜，他们自己带，而且他们的泡菜是不是像那个台湾买得到的一般的泡菜，就是有些那个釜山的泡菜啊，就是它的海鲜味特别浓，对，是自己做的，自己收工的，自己做最臭的，对，真的很臭。然后就是在旁边一直吃，然后就是有一次我就真的受不了，就很客气的啊，喵喵，过去把他桌上的泡菜吃完，没有，我就是很客气的，就真的很客气，喵喵，就你们是安中的哦，啊，切什么你的，我就是说。味道不好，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就可以过去一点点。哎、欸，他直接练功了，有点想他在抽烟一样。哎呀，안돼，这个이거한국사람은그우리서울이안돼안돼진짜맛있는데맛있어요맛있어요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哎，他们对泡菜真的很恐怖。哎，你看那些韩星来台湾也是都是吃韩国料理，都吃泡菜啊、他们真的很爱吃韩国料理。而且我觉得韩国他们真的是自成一格，你知道他们有一些习惯就是走到世界各地绝对不会改变。像我之前就听过一些韩国朋友讲说，他们出去玩的时候啊，尤其像是在坐火车或是一些长途的旅行，随身一定要带水煮蛋。哦、我想说，哎、欸，有很多零食，我们不是都是去便利商店买很多好好吃的吗？他们不是就是水煮蛋一定要带？我一直觉得那只是传说，没想到我在那个巴黎的奥赛美术馆外面排队买门票的时候，厉害了，真的就有韩国游客，太太就剥了水煮蛋，就现场直接喂起先生。欸哥吃的不是水煮蛋，哥吃的是家乡味，是爱，对啊，太太亲手剥的，哇塞，真的。然后我就问韩国朋友说，哎、欸，为什么你们要这样子吃水煮蛋？不能吃别的吗？他说，哦，不不不，他说出去玩会花很多的力气，所以一定要吃水煮蛋，要保持体力。但我这次有发现，韩国有一个最可怕的事情，因为这次我去日本旅行嘛，然后因为我们那个日本他们那个房间那个什么洗澡不都很小吗？所以我挑了一个有那种大众浴池的，就是大家可以去那边女生去那边洗完澡去那边泡澡，这样很舒服。OK， 好啦，然后那天我就去泡澡啊，泡澡的时候大家都是光溜溜的也就算了，大家就在那边洗头啊，就是非常的正常。这时候来了两个韩国女生，她们两个一进来，我真的是认真的看了。他们全装进来，哇、哦，假睫毛、啊、没有卸妆哦，他们没有戴假睫毛，所以你不是注意他身体的其他部位，是注意到他的脸。谁去泡温泉会化妆？对呀、啊，哎、欸，泡温泉这么享受，这世界上除了韩国人就是李佩珍，真的，他们。他们那个韩国人，他们对他们的外在真的是，他们觉得说，然后我想说，哎、欸。那他们应该进来发现，哎，大家好像都卸妆，他们应该就走了。哎，他们没有，他们一样坐下来，顶着那个妆洗头，洗头洗澡，然后进去里面泡。我想说，哎，他们这样他们的妆不会花吗？他们觉得很自在。哎，我想说这也太奇怪了吧。因为我的朋友就是在空崎县九州那边，就是一个几个朋友就是开那个旅馆的，然后呢、为了这个问题哦，搞到警察来。你说带妆进去，这个也好，也有，反正就是小问题，是累积的。我朋友抱着，比如说他不卸妆，因为我们是泡温泉的时候，因为是大家一起泡嘛，所以就是泡温泉的时候先洗干净，那再泡温泉，这是一个规定，连这个都不想听。然后那个，比如说那个泡菜的东西，比如说还有就是讲话有点吵，然后就是哎，可不可以小声一点？他们的就是个性太强，奇怪，没有说柬埔寨人的，有些人哎，结果就后来就警察来了。啊，你说台湾人的旅游习惯可能在外国人眼里是非常奇怪的，是，那、可能跟他们自己国家里面的习惯是不一样的。哦，有，你有没有觉得台湾人哪里奇怪吗？有一次，有吗？有，你讲的是行程安排方面的吗？我跟你说啊，就是。因为有一次啊，我是跟朋友去他公司的员工旅游啊，然后因为那时候啊，我们就是坐巴士嘛，然后我就发现台湾的一个习惯，上车睡觉，下车尿尿，要不然嘞，不然嘞，那上车尿尿，下车睡觉，好不好？因为坐个巴士，然后就每一次都要一样啊，只要你上车，马上就睡着了，然后什么风景都不看，然后什么的，然后你只要下车，马上就去尿尿，然后就是哎，好了，尿完了，我们可以再上车，可以去下一个地方，就是脸在那边都不太会看的，然后就是说，因为我觉得哎，这个整个过程也是一个旅游的一部分嘛，因为我们就本来不要保持体力，因为我们一下车，我们就要找招牌。比如说日月潭，我们就要赶快去排队跟日月潭拍照，拍完照以后我们就要上车了，去尿尿，没有去尿尿，然后又上车，上车就是要保持体力呀、啊，你就保持体力，你一整天你这个是旅程，可能十个小时，然后你八个小时都在睡觉，都有去过啊，你要日月潭的、尖沙咀的、铜锣湾的，我都有拍啊，可是那个
是现在，你要不要自己用 key 的就好了？就是如果本来像说，哎，本来坐车啦，可以打拍啊，喝一点酒之类的。马丁，你管很宽的。小声一点，我在这边要睡觉。我就没有，我跟你讲，这个是现在的旅行团才会这样子。我觉得好奇怪，我超级不喜欢台湾人安排行程，特别是旅游的时候。哎呦，因为我觉得。你们会把太多东西塞进去哦，然后就太满了，对，太满了，完全没有时间。那现在叫效率，叫走马看花，效率效率叫走马看花。因为我们就是可以挤那么满，因为我们在车上都有在睡觉。对。之前我跟我朋友，刚才是过年的时候，大家都放假，然后我跟我朋友回去花莲，然后就是快要日出，然后我就想说，那我们先停下来看日出嘛。反正就很漂亮嘛，就是看到海，然后看到日出，我就停下来就享受，什么都没有想，就是享受嘛。然后旁边有一台两个台湾的女生，她们也是去旅行嘛，她们停在旁边出门，那个一日出，她们就赶快拍，赶快拍，好上船，好走了。完全没有看日出哎，给人家管的，他没看日出怎么拍？有拍而已啊。像我们外国人，我觉得去一个地方的时候，我们会先问，哎，哪里最好玩，哪里最漂亮。可是台湾人是哪里最好吃？最好吃，对对对，真的是很重要，是当地的特色。没有了，我跟你讲，像啊，我去年呢第一次去冲绳。那我一直在听蒙多说冲绳有哪里多好看，就是海边很漂亮，不要去巴厘岛，不要去泰国，冲绳太漂亮。我去那边10天了。那时候跟台湾朋友，我让他们安排我们的旅行啊。哦，不行，大错误。哦哦哦哦，每天呢，头摇成这样子。我们那里吃午餐，哈，吃午餐呢、啊，我们那里吃晚餐，结果到最后一天呢。重生的海边都没看到啊！对，对，对，这很经典。不是啊，那你就找错人，你怎么不等再见呢？我们的照片都是在餐厅里面的。好啊，多好！哪里好啊？哪里好？结果后来啊，我朋友跟我说：“哎，重生好玩吗？很漂亮吗？”蛮好吃的，其实还蛮好吃的，就是就这样啊，也是一个回忆啊。从早到晚上都一直都是在吃跟喝，不是、欸、你要这样想嘛？冲绳那些美景，你 Google 就看得到啦。对 啊，可是你美食 Google 你尝不到啊。而且你们自己不做功课，现在还怪别人。对，这、啊、真的就是不做功课，随性过了头。因为你们这样的是，没有，我们有做功课，有一些就是哎、欸，想要去这边，就是啊不行，因为我们今天要吃这个。对，没有跟你讲，绝对没有做功课，因为去冲绳你要去海边，你们绝对得租车。没有，我们要你们要租车吗？没有没有，不管。比方说我们要去一个海边海滩，那你们要怎么去？你们要租车去啊？因为只要你到冲绳，你一定要租车，不管你要去哪里，都是要租。所以我们又租车。我上次去冲绳就是专门去吃东西，所以我只去了3天，就只有坐那种电车，你当然看不到海。我跟你说，我们租车啊，我们发现有一个海滩很漂亮，可是要开车2个小时，对，那么久，好很想去，要很早去，对不对？出国吃，台湾朋友说，嘿。可是那边没有什么好吃的东西啊，找不到餐厅，好了，我们换地方。对啊，开2个小时，而且你去冲绳，你找梦都去干嘛？你找喜濑健啊，他才是冲绳的人啊。不是啊 ，Wendy 是真的，你们真的很不会找地方。你看，其实冲绳是真的很小一个地方。对，如果就是你们真的那边手跟就是比较就是有 SOP 的人，就是哎，去海边如果就是开车半个小时就到。所以重点还是说不要跟台湾人去。可是喜濑健说冲绳，我们3个去好了啦。还是为什么不是跟你一起去啦？对。你不是他兄弟吗？你不是我们兄弟啊！因为我为什么不给我们来？因为我跟你们打他，我跟你们出去的时候，就是很多女生不会理我啊，就这样啊。很多什么不会理你？很多女生不会理我啊。嗯，很有，不是应该习惯了吗？台湾也不会啊。对啊，你在说什么？你在说什么？台湾人一个就是不是坏习惯呢，就是比如说，你很喜欢去便利商店，怎么了？怎么了？你到当地一定要逛便利商店。限定当地限定的商品，而且我们一定都是饭店 check in 完直接杀便利商店买水买什么。check in 的时候就要问说，哎，你们附近的便利商店在哪里 ？Supermarket 在哪里 ？OK， 超市跟便利商店真的很好逛。OK， 很好逛。你要吃什么？对啊。Wait， be quiet。太好了，最近有进步哎。不是，我跟你讲，可以了解，但是呢，你们是永远都被洗脑。我
我跟你讲，其实你看你们去便利商店，其实他们的那个商品都差不多啊。然后你们买的没有？那便利商店很多那边限定，比如说那个炒面面包。你有在看其他商品？你不是都在杂志区吗？还是会饿啊？你拿着炒面面包，然后再看杂志区没？不是，像炒面面包，这就只有他们那里有嘛，对不对？其实日本当地有好多更好的东西，但是你们只会吃到便利商店里面的东西，而且呢，里面都是卖光光。有一次就是很多次哦，我刚刚就是台湾版有去那个日本嘛，一进去那个抹茶口味的那个限定的巧克力啊什么的，从旁边到就这边就全部都买回去。便利商店很棒耶，便利商店很好。他刚那个杂志区每一家就不一样了，那个真的很棒，对不对？那个我真的，而且我们那次去滑雪，前面两家便利商店我们都轮流逛过了。真的，一定要逛，一定要逛。便利商店真的超好逛，而且我觉得台湾人就是去日本，大家最常带什么东西？就是带吃的零食嘛，小东西嘛。对，那我来给大家献一下我这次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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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带这么多东西回来，你要开店吧你？这么多东西就是你，你的都是就是你啦。便利商店铁门拉下来了吧？就是你没有东西卖啦。没有，因为真的日本东西很好吃嘛，然后我们去也促进门观光啊，这有什么好不好的？那么多的茶店算走私什么走私？对呀，真的一定一定得买，真的买的嘛。你要抱着感激的心，孟多。我发现台湾人还有一个习惯，就是说。很不爱冒险，永远觉得是安全的地方，都是哪有？比如说安全，比如说便利商店，那我们每次出国都去鬼屋可以了吧？不安全了吧？不一样，不一样，所以难怪出国很常发生意外，都是老外啊。对。所以不管你们要去什么地方，你去安全的国家，你也不是就是一直要跟待在那个城市，或者是去跟团啊一起的。那像我之前呢，我就是跟老婆说，想去马来西亚，然后他的台湾朋友就跟说，哦，不要去那边啊，很那个盗婴的事件很多，不要去那边哦。然后我妈说，是说偷小孩吗？啊，对啊，盗婴，那盗婴，对啊。然后说我妈要去泰国，然后说哦那边什么800年前的一个什么海啸啊，哦那边不要去啊，然后说那个什么连那个日本连去日本都不行，说哦辐射啊很多啊什么的，然后就是永远就是要安全的地方，然后就不要去做一些。那你这么爱冒险，你现在是跳高空弹跳的时候，你把绳索剪掉啊？可是有没有那么冒险？然后永远就是要待在城市，不想就是去那个什么体验大自然。可是我跟你讲，你不能怪台湾人只想要去安全的地方，因为台湾真的很安全。你看外国朋友来台湾都说多安全，半夜可以走在路上嘛，是不是？可是我说你讲说台湾人不喜欢冒险，那你就错了，没错，因为你没有认识对朋友。像我跟我的朋友他们出去玩，我们都是这样子，我们只抓大纲，有几个景点一定要去的，去完了以后其他的都是用撞的。对啊，我这一次去那个巴黎的时候，我们就乱走乱走，然后就看到这家餐厅好像看起来气氛还不错，装潢很好，我们就跑进去，然后就问他说可以定位吗？然后说好啊，可以，刚好明天有一桌是空的，我们就六个人就进去吃。第二天去，你知道吗？第一个发现说这家餐厅原来是巴黎超级有名的餐厅，很难定到位之外，我们居然是坐在出菜口的位置，看着主厨在那边摆盘 garnishing。好贵，那主厨又帅，你知道整个就在看出菜秀。我们很冒险啊，看主厨出菜啊，这根本不是冒险，还有什么冒险？我们都猜不到他下一道会出什么，就是看冒险。你看主厨就在我们后面，然后你从来不会看到主厨在那边工作的样子。但是这个是 special。如果是在巴黎，其实很棒哎，真的很棒。是不是？我同意。对啊，你这个就从台北的丁代峰就可以看得到啊。丁代峰就这样啊，小笼包。为什么就是都要找哪里好吃的？只有去有名的餐厅，对对对，然后一定要有一个会讲中文的导游啊。你就看小梁哥去加拿大那么久，没半个当地朋友，一直在看香港片。我讲真的，你是不是因为怕危险？不敢冒险。你是不是因为怕危险，所以这么多年来你只有去香港？很危险，因为你去加拿大，外面都是阿龙门，多可怕，超级可怕。之前我们有6个加拿大人，从6个不同的地方，从北京、泰国、香港、
那个这里台北还有澳洲，然后我们都各自去泰国，我们都不用安排，就是有人叫我们这么去那个泰国的小岛，我们都坐飞机、坐巴士、坐船，然后到那个小岛还可以自己去找这个地方，真的蛮好玩。然后自己组个摩托车嘛，然后自己可以去那边啊，什么路山啊，你懂啊，山路啊那种，对，这种多好玩呐、啊！加拿大人一起去玩就是这么好玩，有准备一个 VCR。We got the lovely Meg, we got Brandon Chasey right there, bunch of hometown heroes in the spot.Check this out. We are staying in an amazing villa. Yo, just check this out. Look at that pool, okay? And then look behind. Look at all that wood. Oh my goodness gracious. Yo, I gotta take you upstairs. Up this way? Okay, I just got here, so I don't even know. We're gonna see this at the same time. Just living life, having fun. Could all be yours, you know? I'm telling you, take the time to enjoy. This could all be yours, man. Take the time. That's all it is.旅行团都是订不到这种地方。不好意思，你也是好棒啊！不好意思，你也是一直在看手机啊，你没有在看风景啊？没有，因为刚到了，那时候我们就刚到了，就超开心的。好快哦、喔，这边不就很普通啊？一样就是我们根本没有时间看风景，就在台湾天气在鬼吼鬼叫。我有一个美国的朋友，比阿龙更猛。哎呦，他是每一年，他认真上班一年，然后到暑假的时候。他就会放差不多两个礼拜的假，他自己一个人出国，女生 ，nice， 对，而且他没有什么特别的行程，他就是想说我要去这个地方大概有什么，我到那边我先找一个民宿，到那边再说，然后他到那边的时候，他也会等他到那边，在那个民宿认识也是一起旅行的朋友，他才开始跟他们交朋友，然后再跟他们旅行，然后。他就是很哇爱冒险，比如说上面这两张他就去那个 Peru 那个 Machu Picchu， 对，自己一个人还去爬山，他就刚好也有认识民宿里面的人，然后就一起爬山，然后这个他坐还去了纽西兰的冰川，哇好棒哦，对，坐那个 helicopter 上去直升机爬，对，超厉害！我就是觉得以前我单身的时候真的会，对啊，没事做的时候真的就订到机票就走了，有吗？说走就走团，所以很多观光客的意外就是这样来的，他没有规划。我们会目前顾后比较多啊，应该说台湾人啦，嗯，台湾人是最大的问题是没有时间观念，哦，拜托，真的很 OK， 而且呢，如果是说因为我是去国外嘛，对不对？那如果呢，好去玩。就还好，是稍微 delay 一点还好，但是呢，我最近不是一直在飞那个日本外勤嘛，然后每次哦，制作人说、啊、明天七点工作，这个是工作七点，好，我是6:55到，而且是我是主持人，我每次一个人等了半个小时，所以你现在是在抱怨制作单位吗？我觉得你们找我很棒，谢谢。不是啦，就是问题是，我就是。我不是说那个发脾气怎么样的，我说那但是忍气勿六天，因为我们相处那个时候就是两个礼拜，我们去北海道外勤，但是我每天就是第一个到，就是我是有点开玩笑的方式说，哎呀，大家很会迟到哈，大家一句话，对啊，你太早来了，你自己说七点，早上七点，我6:55到，然后你们大家集合是7:30，是我错吗？是嘛、哎？是你的错、啊，你要有冒险的精神。没什么关系，我果然这么那么准、啊，没什么屁关系。我站起来跟你道歉，谢谢，我说真的，我承认。真的吗？我必须承认，像比如说我们自己出去玩的时候，像我先生如果有一起同行的话，我们大概都会提早一个半钟头起床。嗯，如果说我们今天是约7点集合。5:30一定要起来，因为我先生要洗好澡，要喷香香，要选衣服。所以我们就是要那么早，才不会影响到别人，对不对？对，没错。可是我是一个15分钟就可以出门的人。哦，好奇怪。哦，然后我通常都是坐在旁边等。你是女生吗？我结婚了。我们其实出门都很快，对，15分钟都可以出门。可是即便我提早了一个半钟头，还是迟到呢。我之前在冲绳待过一个福建跟潜水团嘛，好，那就是我算是导游。那早上我们是8:30要集合嘛，好，我8:25像梦东一样，我就是提早到，好，然后我等差不多10到15分钟，已经有一些香港人啊，另外一些日本人啊，另外一些欧美来的人都到了嘛，然后还剩一些台湾客人哦，
剩一些台湾客人，所以我开始打电话，哎，不好意思，你们现在到哪里了？哦，等一下，我快到了哈，这是这差不多十分钟。好客气，好有礼貌。那你们在哪里？哦，我们出门了，出门了。我很明显的完全听不到任何车的声音，知道吗？所以他们剩下没有出门。结果我说，那你知道吗？是他们的损失，我们先走了嘛，我不能让其他的客人等。好，然后中介来喽。后来他们开始客诉，哎，我们杨振没有玩到这个团呢，因为都不是我们的问题，那个导游都不愿意等我们，什么样的态度？台湾的他们是不是要等你吗？什么样的态度？不行啊！他们是不是台湾西班牙混血的？不是巴西。对，哎，你们知道有一个词叫做fashionably late， yeah, 对啊， yeah. 那不是 fashionably 的，知道吗？我不管，我一点都就是一个大牌的感觉。没有了，就是我们迟到真的要道歉。但是我觉得今天这位加拿大的朋友，你是不是没有理由讲这种话呢？你也没有资格吧？那我什么？今天好像是有个人迟到，所以我们才在这边等了很久。加拿大的朋友，你要不要解释一下看看怎么回事？对啊 ，Fashionably late， 加拿大牌，好了，不过说真的，台湾人迟到习惯真的不是啦。对，我觉得台湾真的迟到这要改一下，因为我这次也发现很严重的事情，就是先上网预约，说我想要租和服好了。好了，我就先预约了。但是预约的时候我就看，哎，它上面就有多了 一行中文的字，讲说，因为现在有很多台湾旅客，就可能就是预约了之后。就消失不见了，嗯，所以他们就是有点特别担心，他要跟我再三确认说，那你可能要记得了，若是你没来的话，我可能要罚你2000块日币这样子，他们就很担心这个事情。那因为我是个还蛮准时的人嘛，就我那天我是约11点，我差不多10点45分的时候我就出现了，就重点是我一出现了，他看那个名单，发现哎，这个是台湾人。他还吓了一大跳，他真的是吓了一大跳，说你怎么那么早来？我想说，你就跟他说，因为我是客家人，跟客家有什么关系？对啊，什么关系？他们真的吓到，因为好像真的台湾人关于在说可能预约啊，有一阵子啊，有一阵子他们餐厅都不给台湾人订啊，对，就临时消失什么的状况。旅行团哦，就订了餐厅，然后就也没打电话来讲，然后就没来了这样。像现在在欧美很多的那种大比较有名的餐厅，他们都会这样子，你定位可以，但是麻烦你线上先刷卡，对，我要先收50%的定金，对啊，你不来。钱不还你50，最高有到50的，一般的话大概有到20这样子，20%基本了。是，其实我也遇到这个台湾人时间观念的问题，也是出国旅游的时候，我们去日本，然后我觉得最夸张是，你迟到还是提早到是你自己的事情，但是我遇到的问题是，这些台湾朋友是你不照他们的时间，那你就不合群，他们觉得你就不合群，好。我就剩下最后一天在日本的时候，我想说，我想要提早起来，然后自己去，就把握这个时间嘛。哦。然后我先早上9点起床，然后我就叫他们说，哎，你们要起床吗？他说，哦，我再睡一下，我再等他们一下。说要起来吗？他说，还是不想，我就多睡一点。我说好，那这样我先自己出去，然后等你们起床的时候，我再跟你们集合。可以吗？他说 OK 啊，你去啊。他们就继续睡，睡到中午才起来。我也讨厌。你没有发现说你出去以后，他们立刻那一团人就走另外一个景点。还没有啦。啊？没有啦，没有的。哎，其实这个，哎，我觉得很夸张是，他们终于起床的时候说，哎，我们要在哪里集合？然后这个时间，我说哦好。我到那边的时候，我看到脸很不爽，我就问他们说，你到底怎么样？他说：“你怎么可以一个人这样出去玩？为什么不等我们？害我们就反而也要等你回来？我觉得你很不合群。这个到底是怎么样？哇，起床气吧，这起床气。对啊，但是少数服从多数啊，不是吗？对啊，就是你的问题。我少数。这一次我们去越南的时候啊，我们到了机场的时候啊。”他们就台湾人看了他的日本的护照，然后说：“哎，现在你的护照剩下6个月1天，意思就是说不能出去啦。”对，没有6个月1天就可以了，因为6个月之内就不行，所以一天他是说：“哦，如果你明天飞就不行啊，但是今天可以。”所以我们就说：“哦，好，感谢。”然后他不知道，他说：“哦，真的。”我说：“哦，好，还好了，真的好险。”后来我们到越南，他出不来，为什么？
生效五个月一天。他看错，所以台湾人看错。但是呢，这个是其实好事，因为我那个时候很紧张。因为一开始我要去那个院长的时候，我在那个下我的那个经纪人跟杜丽嘛，反正就是因为他们没有那个申请签证，我说哎，你们怎么那么白痴啊？哈哈哈哈，结果我不能进。但是有办法，因为我已经到了越南，对不对？我到越南的话，就是付钱可以办那个 visa 签证就可以。但是问题是，如果我在台湾被发现的话，我人去都不能去。对啊，因为你护照就是不到六个月不行。可是其实后来因为这样子，所以害我们在机场等他了，等了好几个小时。没有，可是我还是觉得不懂，为什么要点那么多菜？啊、你去旅行的时候啊，像去餐厅，台湾什么都要吃，对啊，而且吃不完，会浪费食物。哦，可能想说都来了啊，各种菜色都点一下。可能在台湾那个来了，难得去一趟。可能台湾里面有那个热炒啊，那个习惯就是吃卖很多小菜啊，和菜对啊。对，可是像我去跟台湾朋友去曼谷，我们是四个人呢、啊，他们的好多好多，然后吃不完呢、啊，然后就是有一点。对那个老板很就是不好意思，你知道吗？吃不完啊。可是台湾都是什么都要点，什么都要吃吃看。可是我们法国人会，啊，我们是四个人，好四道菜，可能加了一个或者两个，还可以吃多一点。可是我们不会点那么这么多。哦，就是大家需要来一下才会有食欲。对啊，因为你去国外的时候，你不知道。好，可能在台湾吃小菜啊，对对，像我们去澳洲的时候，一道菜是好大，超大。那你要了解的是，可能你去当地，可能那个分量不一样啊。那其实有时候我觉得对那个老板也不好意思，不要浪费食物。难得他们可能也没有想到，就是哇，就分量这么多。对对啊，就只是因为难得。而且这些外国朋友很奇怪哦，管我们的行程，管我们的饮食，连我们的穿着打扮都要管。怎么了？对啊，怎么了？我跟你说，我是过年我去菲律宾的 El Nido 啊，那白天去海边，那一定要穿泳衣啊，对不对？漂亮哦。对。那可是比欧，你怎么那么小？对，你怎么大一点？就去运动啊！对，那我上次说去旅行，我们法国人一定要就是晚上要打扮。那比方说我去七天呢、啊，那几个晚上六个晚上都要不同的衣服。那可能一个晚上我会穿这样啊，因为反正你去那种海边，你会晒黑一点点都。拍的是白色的衣服，就是比较好看呐、啊。对对对。那边发现很多台湾人，然后都是还是在穿白天的用的泳衣跟头屑，跟一些都是 tank top。这个有什么问题？哎、欸，他还在玩，我是不是跟台湾人好啊？什么问题？你这想的上下身差好多。他就是主播 style 啊。这就是这样旅游。哎、欸，他这一套是去年他去海滩岛的时候。他穿过来的海滩岛、啊，要做什么海滩的衣服、啊、而且是同一个泳衣，不是一样的。没有了，没有，我就说你去餐厅，你这是不好吧？哎、欸，怎么不好？去垦丁更夸张是，你去海边会看到很多人穿牛仔裤去海边的时候。哦，对啊，我们法国人去旅行，除了是背包客，因为你只有一个背包客，所以。不能带很多东西，对不对？可是一定要穿好看的。真的，也像说什么去普吉岛啊、巴厘岛这一种，晚上去海边吃饭，但外国人真的这边还会插花，然后穿的很漂亮、正式。那、台湾人真的就是懒得弄那些。对，我去澳门的时候啊，那澳门第一次去，我在想，哎，澳门的大家都说是那种亚洲的 Las Vegas， 对不对？对。那晚上一定要西装啊，一直都是穿这样啊。哇！你是去拍服装行路是吧？对呀、啊。等一下，那个是白天去逛街啊，去看有什么玩。巴黎人的门口嘛。这是不是广告？然后晚上拍就是穿这样啊。晚上可以穿白天的也没关系啊。对我们法国人都是正常啊。他们觉得要有 casual 跟 formal 的。可是，在Vegas 路上也会这样说，因为我没去过。Vegas 晚上他们因为 Vegas 的餐厅很多是要正式服装的，因为他们有些去看秀，有些是干嘛的，所以他们都会换。然后像我在巴黎啊，很多夜店，如果你不是这样穿，没办法进去啊。所以对我来说的是，好去澳门啊，一定要这样。结果只有我在穿这样。对啊，对啊，对。
没有啊，还有多妹也穿这样。不是，我觉得发表他这个想法是没错，但我觉得他有点太严格了。因为要是我今天讲白一点，很多人说台湾人可能出去一整天，就是一整天到晚都会穿一样的衣服，不管吃东西或干嘛的。但是我觉得其实这很正常啊，除非你晚上有特地要去夜店或干嘛的，否则其实你出去玩，你的行李都已经不够装，你还要带几百万套衣服去那边。哎，我们还要带那么多食物回去。对啊，我还跟你每天都很飞雪的在那边走在路上，因为没有很重啊。没有，我们还是会问啊，就说我们去的地方有没有需要那个 formal dress 的，如果有的话，我们还是会带啊。真的有这样子的话，我们会换。对啊，像我们那时候去欧洲玩啊，订了很多的餐厅，那就是有名的话，他就会回复你。上面就会写说今天有 dress code， 对，你要穿什么？比如说我们那时候去伦敦市中心有一家好有名的餐厅，我大概半年前就开始密切关注他的网站，一直到他我们出发前的两个月，我终于订到了那间餐厅叫做 Duck and Waffle， 然后他是在那个市中心有一栋40层楼高的顶楼这样子，所以我们那天去的时候就是6个人嘛。朋友全部都到齐之后，结果我们有一个朋友当场被拦下来。你知道现在男生不是很流行穿那种比较长一点的短裤，然后里面配那个 legging。Oh my god！ 其实他都没有看得到，真的是一种 fashion。不要说 Oh my god， 这真的很好看，我们觉得很潮。结果他去到了那个餐厅门口，就被那个带位的先生就对挡下来，就说不好意思，你这样的 dress code 不对，你一定要回去。他就说，然后泰山走进去了。他就说你这样是运动服装，对啊。像我家那边。我有一个朋友，他有来过我家那边，然后他看到一个餐厅的门口写说，还我们也有自己的 dress code， 他门口写说，请你穿上衣跟鞋子。有人不穿衣服跟鞋子吗？有，所以裤子不用就对了。一定啊，裤子不用，至少会有裤子，但有会有一些男生就是可能天气太热，他就直接脱了。这对 ，no shoes, no shirt, no service。对啊，对，就在法国有的时候也会这样子啊，西班牙也会这样子，也会这样子，在一些海边沙滩的城市，海边的城市这样子。但其实加拿大出国也有一个特别的，就是 dress code， 因为我们隔壁就是全世界最讨厌的国家，美国，美国，阿拉斯加，就是美国，阿拉斯加也是美国的。你觉得我现在我敢去中东吗？敢去墨西哥？敢去南美洲？去不了啊，有个墙壁。对啊，所以我们去，我们就一定要让大家知道我们是加拿大人，所以我们会穿成这个样子，因为我们都讲英文，很容易被误会我们是加拿大人。然后如果很热的话，没关系，我还是多伦多蓝鸟。戴帽子，我是加拿大人 ，OK？ 哎、欸，这个不要看错，这不准，美国也有在卖这个啊。台湾人很爱买名产，怎么了？是加拿大买的。重点是说不是你买，是叫我买。哦，对，不管要去哪里，哎，我要真的之前去日本了什么，然后因为很红的那个薯条三兄弟嘛，然后去什么伦敦，哎要买巧克力粉啊 ，Jo Malone 的香水啊什么的，然后。就是一直都要买东西去，因为我们去越南呢，一堆朋友就说哦，越南咖啡好喝，要记得帮我买啊什么的。然后现在这个社会，网络上跟台湾到处都有一些店都可以买这些，你不用真的跑去到底。先我要去瑞典，你要教我买什么？请问瑞典你也不知道，所以他们就哎，瑞典有什么可以帮我买？瑞典可以买，要帮我买吗？他们自己都不知道，硬要问我哎，瑞典有什么可以帮我买？带个老公回来。瑞典男生很帅，我就找个话题跟你聊啊，所以瑞典可以买什么？你看啊，你就说什么都没有，我不要帮你们买什么。去杜拜的那个机场，也会想说，大家都讲那个什么红枣里面加杏仁那个很好吃，我就买了2盒回来。后来回到台湾，回到家里，把行李一打开，我为什么要买这？这两样是我最讨厌吃的东西，还结合在一起哦。可是你就会觉得你不买好像没有去到这个地方，大家都在买，对啊。你自己买就无所谓，为什么还要叫我买？对，这个才是问。不好意思，马丁，我每次出国的时候教我买东西就是你，谢谢。对，不敢怎么样。每次出国，哎，梦都记得帮我买烟。他前天也跟我讲，这个烟我还了解，因为这个只有在那个只有一些在日本卖的东西卖得到嘛，对不对？他还教我在日本买 PS4 的游戏，台湾也买得到？没有，台湾买不到，因为我要日文版，日文版台湾没有卖。那其实台湾人还有一个，不管是出国还是国内旅行，
台湾人就是旅游最爱敲门的人。啊，你说进门在前，对不对？进门每次都要敲门，然后每次我跟台湾里面有人怎么办？对对，就是这样子。然后什么？哎，对什么看不到的另外一个世界的一个人啊，什么礼貌啊，妹子，不管是去哪里啊，去泰国啊，一定要去敲门啊，在 check in 那边，然后连去高雄。啊，人家都是说，哎，在饭店进去免先要先敲门啊，真的，一天到晚他一直在敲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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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尊重，没有遇到奇怪的事情。对啊，要你晚上被压的时候，你就会很后悔，你就很后悔，你今天没有敲门。难道你敲门他就不压你了吗？我常常被压的，我觉得蛮舒服的。没有，再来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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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也会敲门的。这个就是入境随俗嘛。根据观光局统计，台湾出国旅行的人数每年都在节节攀升。然而，台湾人出国有哪些习惯是让外国人觉得故人怨的？而观光客又该怎么玩才不会一眼被识破、被当肥羊仔？请看今天的二分之一强。哎，说真的，你们在你们国家有没有观光客什么样的穿着？你们一认就认出来了？有很丑的衬衫。像这件吗？没有，它有另外大花蓝色底的啊，像这样啊。我跟你讲，基友观光客这个夏威夷一定要穿大峡谷要穿的吗？这就是你会买的衣服。我跟你讲，他穿到夏威夷这个衬衫啊，我就想到有一年瓜哥去夏威夷，瓜哥，然后就想说到夏威夷，他在隔壁听得到。对对对，他就是到夏威夷就想说一定要买一件这种花衬衫，一定入境随俗嘛。他就穿了一件就很开心啊，在路上走，然后就看到一个那个流浪汉，就推了流垃圾车，穿的一模一样，跟他讲 same same same。是花衬衫，这衬衫很漂亮啊，比奥哪里漂亮啊？这就很观光客啊！哎，我跟你讲，我去泰国的时候，那边有很多比较老的、年纪比较老的法国人，他们都会穿这样啊。我刚特地去泰国，但每天穿这个，真的吗？每天穿这个，观光客很臭啊！啊，这个衣服不好啊，不好看。这一看就知道真的是观光客。那还有哪一些一看就知道他的穿着？小梁哥，我跟你讲哦，就是好多外国人去巴西，他们一定要去巴西玩海，对不对？对，海边啊什么的，玩水。我跟你讲，你只要看到那些人不敢穿泳装去下水，就知道是老外。哦，就是他是外国人，因为我们在巴西，我是不会穿好多的衣服。我先跟你讲个故事哦，就是有一次我在我家隔壁的海边，就听我在等我朋友是一起玩水了，结果我发现那个海边的画面越来越奇怪，为什么我那边附近的人就是穿 T 恤下海，要穿牛仔裤、穿布鞋什么的？我说这些人是哪里来的？他是去下海还是跳海？亚洲人，亚洲人吗？真的。后来我就不知道他们是不是当地人是外国人，就很明显是外国人了。我朋友就过来跟我说啊，吴样，他们就是外国人。还有到国外看到戴泳帽的，有啊，有台湾人，对，因为都习惯戴泳帽了。对啊，啊没有泳帽，他还拿饭店的浴帽戴。去外海边玩戴什么泳帽？习惯了啊，羽绒嘞，羽绒。可是因为像我从小就是在马来西亚，然后因为马来西亚非常多很有名、很漂亮的小海岛。对，因为我爸是华侨。对对对对，然后就很多很漂亮的小海岛，所以我从小就是很喜欢跟我姐姐、跟我哥哥在海边研究谁是观光客，因为通常我们去海边没有别的事情做了吗？因为真的很好笑，因为像我们去海边，真的就是好，比方说我们里面会穿比基尼，然后穿好之后，我们外面可能随便套一个大的T 恤或什么。然后我们到海边，我们要下水前，我们就真的就是铺一块布，沙滩上坐着，衣服脱了，我们就是穿比基尼下海。可是，去海里面玩，下水。可是呢，观光客通常都是你知道吗？他有草帽，他有太阳眼镜。他有那种瓶口的长洋装，你知道他们在海边拍照，有时候你没有办法阻止那个浪是怎么样来，他们只要沾到那个浪打到他们的裙子或裤子，他们开始尖叫，哎，吓死掉了，就是会开始一直有那种奇怪的噪音，你想说一看就是观光客，很难洗耶，真的很难洗。可谁叫你去海边玩水，谁叫你去拍照？而且那个去那个新马东南亚一带，不是要买那个沙漏吗？对，他们就是围那个啊，然后下面全部都湿了，也不知道围那个要干嘛。你有围哦？我有啊。你没有，我围干嘛？金敏在。其实我们韩国有这种地方，像现在全世界都有酸温暖嘛。对，其实。台湾也是算是还不错的，但是台湾人去韩国或者是别的外国人去韩国，在韩国的三温暖的话，我们就马上看
马上知道他们是外国人。是那个汉木真吗？汉真木，汉真木，对，我们都是完全裸体，上面下面都是裸体进去。这个很正常吧？这两个人，但是这个是就我跟你外国人穿这样子，那是外国人穿这样子，我们韩国人就是完全裸体，可以看得到别人的那个。你干嘛要看别人的？对，但是外国人都是穿那个内裤啊，或者所以你因为看不到而生气。对啊，他们会不会不想让你看？对啊，对，所以我们就是看得出来。那你们韩国的规定就是穿泳衣可以进去，我们日本不行哎。哦，韩国也，对对对对。到底是怎样？是什么意思？而且他们那个蒸完很奇怪哦，对对对，就跑到一个大厅，一大片空地，有没有？就找个地方就躺在那边了，对啊，有没有？洞穴，我有去过去，挖一个一个洞，然后洞窟就人就塞进去，就躺在那个洞里面，不知道在干嘛。对啊，躺在那边看电视、吃泡面，也不知道为什么。很好啊，我觉得很享受。回家的人就可以去那里啦，有一种休息的地方。对，多好，有些人还可以在那里住个晚上啊，多好。对对对，所以你进去，而且很便宜。所以你进去是基本上是不能穿衣服的。大概多少钱就好？一次进去含台币大概250到300。然后你可以睡在那里，睡在那里，然后里面也有吃东西。那要另外付钱？另外付，另外对，吃东西另外付。但是可以在里面250而已，可以晚上去睡。不是，可是韩国人很奇怪，他们去汗蒸木要脱光，可是他们去外面的游泳池却穿超级无敌多。上次有一次我们去出外景，就看到那个很漂亮那种五星级饭店的游泳池，然后就几个人打扮很奇怪，在远远的地方穿的里面是比基尼哦，但是他比基尼外面穿了长罩衫，就是这边啊整个罩住的，然后戴一个超级无敌大的草帽，然后怕晒黑吧，大超大的眼镜，然后他们泡在那个游泳池里面，我觉得很奇怪吗？他们不是在游泳池畔哦，他们是穿那样，然后在游泳池里面，重点是我们在旁边玩水泼到他们，哎哎，就不能泼到他们的草帽，因为他们戴了很大的草帽，其实不那就不要去游泳池就好了。对啊，你而且那个长罩衫，你泡水以后反而很重，对对对，他们就想要泡在那边，你干脆穿水袖好了，干脆泡浴缸就好，对，泡浴缸就好啦。就是每个心愿不一样啊，因为我也是会穿 T 恤下水的人啊。没有，可是如果说我们去日本玩啦，你如果走在日本的街头，尤其是你去京都，对，你看到穿和服的80%都是观光客，肯定的。可是我就以为他们是日本人，我想可是日本人还是有一些会穿和服吧？有吗？不会了，我跟你讲，在庐山真的穿那个和服就是，你看那个哎，我们那个工作人员去日本玩也是穿这样啊。如果你们去京都的时候，就是你们看到很多人就穿那个和服，都是外国人，但是比较向下，或许就是那个烟火大赛哦，那对。但就是一年一次那一种比较经典的东西，对，季节性的东西都会我们穿和服，对，不一样。所以一般没有任何节庆的话，走在路上应该都是观光客，都是外国人，一半以上台湾人。韩国也是啊，我看韩国不是有那个什么寺庙韩服啊，我们没有人穿呢，都是观光客。我自己也没有啊，没有韩服，都是观光客吗？对，都是观光客，我一年一次都没有穿呢，已经。10年20年都没有穿，哪里可以租到？我还不知道，可以租到韩服吗？可以，那一个什么什么那个地方什么地方？我们上次去的时候，一个古的寺庙那种，对宫廷的，他们只有在电视上穿呐，什么大长今那些他们才会穿呐。对对对，没错。但是我觉得大家刚刚讲的全部都是会看得出来是外国就是观光客的穿着。像我自己呢，如果说去了当地，譬如说我去日本玩，我就会把所有很夸张的衣服都带去日本，太 over 了吧？对，而且我下半身是泡泡袜。你在海关为什么可以让你进去？可以，没有，我已经进去才换成这样。而且我就进去之后，我已经到了饭店，还特别带衣服去换，然后我就把自己扮成那个水手服。而且其实我觉得我长得还蛮像日本人的，所以有一些谁说的？谁说的？出来吧，孟东，你自己说，我这样子会觉得很奇怪吗？路上应该很多人都这样穿。我觉得我之前就是太架势进去日本已经很丢脸，如果我带你去日本更丢脸。为什么？以后就他跟贾斯汀两个去啊，他不是也会？贾斯汀也会吗？我马上就离开你们两个。贾斯汀也会吗？我不会那么夸张耶。你不是会穿木屐？我顶多那个鞋子而已啦。对啊，那你们就可以鞋子也够夸张了吧？而且穿那样子很自在耶，走在路上一点都不是自在啊，不是自在是智障。不是啦，是你都不懂
想，没有，因为我觉得路上很多都是穿水手服的衣服，而且你穿一个水手服出现在饭店，人家以为你在做什么生意呢？会吗？可是在路上穿水手服的都是正常的高中生呢，所以我是高中生啊。好，谢谢。好，可以了，这段可以了哈。那因为我们之后单位也整理了观光客的有哪些行为看起来好奇妙啊，我们来看看啊。什么都要拍，什么都不奇怪。一定要的啊！出国不拍照干嘛啊？出国不拍照干嘛？一定要拍，不拍人家怎么知道你有去过？去 Vegas 就是一定要跟那个 Welcome to Vegas 拍照啊！你去巴黎一定要跟铁塔拍照，那一定吧？你去纽约，你还要买一件“我爱 New York”， 对，然后去那个时代广场拍，一定要这样啊！一定要啊！你看，像我们去那个法国的那个艺术村也是啊，那光哥怎么意思啊？跟这个人形一定要拍，我跟你讲，还好那一年有拍，我后来今年去就找不到他了，就没有那个东西了，他不知道去哪了，真的还假的？对啊，然后旁边那个就是我们在佛罗伦斯的那个教堂的旁边有一家在卖猪肉的，啊，是这样哦，哇，瓜哥怎么出国好像还在做节目哎？这一定要留念，这不留念怎么行？要哦，对啊，所以我觉得我们拍的很 OK， 很合理吧？这两张，对啊，而且那个很多人就是去那个地名的，有没有？比如说你去香港坐地铁，后面写尖沙咀，你也要拍一张，对不对？对不对？I love Hong Kong 啊，对啊，日月潭也一定要拍啊，对不对？101现在楼下那个 Love 也是每一天都有人在排队，大家都在排队拍啊。对啊，所以啊，武阳在巴西有一定有什么要跟什么拍啊？我们是巴西人，是完全不知道为什么外国人就是必须要跟买叶子的人合拍。没有，真的很傻眼。不是，这很特别耶。哎，那椰子好大，其实他蛮帅的，那卖真的很奇怪。就是我们去海边，比如说我上次是一个朋友带来一个美国人，就是跟我们去海，然后我们去晒太阳，不到五分钟，那个美国人看到外就是很远有一个路人在卖椰子。硬要有去拍，我这次就是去了，就是横滨，也是日本的横滨。然后因为去横滨有那个中华街嘛，这一定要拍的，这有什么好拍的？你有去过啊？如果我不拍，就等于没去过的意思。我跟人家讲，人家就是假的。你有没有拍？很怂哎，哪会啊？横滨中华街，横滨是要跟那个摩天轮拍，没有啦，中华街也要拍，中华街也要拍，要跟摩天轮。但是你知道我这样拍其实很辛苦哎，因为其实我要拍到那个中华街，跟我个子很小。天差地远，对，其实很难全部都拍在镜头里面。下次才是那个椅子跟着你挡住。哦，就是没有想到啊，对，就这个，你知道吗？这个也，我也要拍，这个我一定要去大阪，一定要拍，这个要拍，我一定要讲。我那时候其实真的没有想要拍。然后是我哥一直游说我说你一定要拍，一定要拍，因为大阪先生要被换掉了啊，对，他被换成别人，他说你现在不拍的话，你以后就再也拍不到。他换成谁？他好像换成一个，好像要换成电动的还是什么？没有，他有一阵，他有一阵换成艺人，有一阵子是林濑遥之类的，有一阵子你已经熟到知道他有一阵子换谁，你太夸张。因为我拍完之后没几个月就换掉了，大阪先生就不见了。可是你的动作错了，通常是要站在后面，学他是要学他，这个又是什么？我去东京的那个中犬小巴，对，中犬小巴一定要跟他拍照，而且你知道跟他拍照，因为他就是一个地标，而且那一只狗呢是非常忠心的，每次想到他的故事就会很想落泪，然后我就想说一定要跟他拍个照片，重点是跟他拍照还要排队，我不是马上就可以拍得到，我还在旁边等，然后当他拍完之后，我就赶快进去这样拍一张。拍照没有关系，但是就是我看到有些人哦，爬上去。啊，趴上去，然后就还有摸他的，这样摸他的头，因为这个是算是我们对日本人来说就是一个历史的东西，对，要尊重礼貌。对，我看到傻眼，中犬小巴，你是说西浦雅有些人跟109拍照，我才觉得奇怪，那一栋啊，都站在前面那一栋，我也拍过哎，对呀，你到底做的多蠢的事情？拍照不是，就是我觉得我去如果不拍照，我跟人家讲我去，他们都不相信啊。你出国，你看到任何东西，你都会想要拍照，没错，我也觉得。这是干嘛？这是什么意义？你就算看到一只狗在路边，你都会想跟它拍照，就觉得很有感觉。然后其实这个真的很无聊，你知道，你一个人你不会敢拍，可是你只要身边有很多亲朋好友一起壮胆的时候，你看到什么都要拍。他其实没有什么，他就是一个船长而已。在韩国我不会枪枪拍，但是来台湾之后我真的拍很多。是去哪里啊？就是那个珠山的时候，那个
金鸡母跟金鸡母一起拍的，因为像我这种金鸡母有什么好拍？竹山金鸡母，对，因为有一些人不知道为什么跟这个拍个照，但是网络上我有查，那个像我这种做生意的人呢，一定要去那边拜拜，跟那个拍个照，对，这样子才生意变好。然后那个有边那个是我去耶路的时候，你去拜金鸡母的时候，你有没有想过你是在卖鸡蛋糕？对，你觉得金鸡母会开心吗？我没有想那么多，我没有想那么多。哎，你就在卖我的蛋呢，我为什么要开心啊？哦，对，没错。对啊。好，算了，这张删掉。嘿，那另外一张怎么样？哎，那我右边那个是我去耶路，我最喜欢的地方，耶路的时候我拍的。哦，这个一定要拍的啦。但是这个重点是有两个，那个我以为那个是牛王蛇头。但是里面有真的女王舌头，这个我拍的那个是外面的，好像假的，女王假的，对，对。因为其实现在真的好像已经不太能接近了，对，这个好酷，我就拍什么？广告客就很喜欢跟狮头拍照，这个在里约的一个地方叫啊，有点危险，高难度哎，不怕掉下去？这个是个非常有名的地方，就是好多人会去那边，就是 climbing。可是现在一堆外国人就会去那边拍这种的照片，就感觉很高，很冒险，很恐怖，感觉就是掉下来就会死，对不对？对。那世界是有那么多神经病的人吗？没有，其实那个就是拍照的角度。你如果掉下去，你慢看哦，这样子看起来好酷，可是你掉下去，是这样子哦，就感觉好蠢啊。是哦，这个很蠢哎。对，就是。哎，这个也蛮可爱的啊！这个拍可以炫耀，这个我会想拍，我会拍，我肯定拍。你们被起底之后就被笑哎，这个一定要拍的。对，这个很好，这个很好。那有一些特殊景点啊，特殊景点一定要，比如我们刚刚讲巴黎的巴黎铁塔，谁不拍啊？没拍他都说我也会拍，要拍的啊，对不对？对，还有其他的地方嘞。那个大楼 Pisa， 在那个大楼是一点点垮掉，不是一样。比萨斜塔。一定要的，而且一定要这样，而且一定要这样子，一定要跟他互动，或是背要靠着他。有。这个是的意思，因为现在有太多观光客，所以你可以没有办法去下面，所以你去现在的时候，你去那边都是拍照的样子，对吧？太奇怪了，我们去那边拍照，我们没有拍照他了，我们中间那一张比较奇怪吧？中间那一张还好吗？对啊，他们真的。这个是我们的 history， 可是他们喜欢拍照一样子。日本有什么一定要拍？日本的话，因为日本有很多城，然后去熊本城一定要跟熊本城前面那个站哨的很帅的卫兵拍，因为他们都会穿那种古时候的衣服。可是的话，因为我其实在旁边看很久。对，然后我在旁边看很久，然后其实日本人都不会跟他们拍照，我是第一个去跟他们拍照，他还一副那种很害羞，心想说你要跟我拍照，我说对，然后说那我也要比什么姿势，我说没关系，我就在旁边比耶就好了，然后就去那边拍，然后后来我朋友就跟我说你这样超蠢的，那你就不就是那个外国观光客来我们台湾去跟忠烈祠的战少卫兵拍是一样的意思？可是我们去那个什么白金汉宫也会跟他们的那个一定要拍的啊，一定要，所以我觉得这还好，不会是很观光客的行为。对啊，那边就是有忍者，还有穿那个杠杠肩。对，那个比较吸引人，你不吸引人。他们可以一起拍照，但是就是比较，就是你们做的很蠢的事情，就是他们还是表演，他们在那边，我都需要この侍，对，然后就是还有后段，但是很多台湾人。他说啊，我跟你拍照，我跟你拍照，哦，还没演完。对，然后那个人说啊，不，すみません、すみません、まだ、ちょっと待って、まだ、就很尴尬，真的很尴尬。大家都是跟建筑物啊，或者是人物拍照，我这不一样，我喜欢跟动物拍。因为动物拒绝不了你，也不是这样啊，因为不是啊，就是因为我有一次就是去墨尔本工作的时候，然后你知道无尾熊就是在树上睡觉，你也没办法跟它互动，所以你就想尽办法用照片有趣的方式跟它互动，那我就把它捧在手上，然后就亲它的感觉，那我就觉得这种感觉就是很舒服，然后很多啊，谁舒服？我说很舒服啊，他不觉得舒服啊，无尾熊也不舒服，看的人也不舒服，到底谁舒服了？没有，大家看了也很舒服，他们会觉得这个照片非常有趣，而且大家会想尽办法，对，想尽办法跟无尾熊互动。
对，但是平常老实说，我在台湾看到动物，我不会想拍啦。对啊，我要去到那个国家，然后特有的一个动物，我就好好想拍哦。对，代表性的，对，对不对？习惯了，去澳洲你就会想要，因为它是国宝嘛，就是伟雄。可是你到德国看到德国蟑螂，你也不会想跟它拍。德国是台湾就有了，我拍什么？去德国拍什么德国蟑螂啊？对，其实然后你们拍的时候，舒服这个单字很重要。像我们，对对，我们在那个首尔有一个地方说梨花壁画村。那里有一个，对，这个翅膀很有名，这翅膀很美啊。因为很久很多韩剧来这里拍，然后所以那个有韩剧有，对，所以现在很多观光客都会去那边，但是我们当地人尽量不要去那里。为什么？因为其实那里是人要住的地方，所以不要那么吵。所以以前有一个新闻说。那个当地人真的受不了，因为太多观光客，所以刚刚那个花漂亮的花，就是把那个土成灰色，这样子就不见了。这样我们就不能拍。哎，那个多少韩国的电影，从人把人从上面推下来滑雪的时候，就是在这里拍的。对，而且看着都这么黑啊。而且重点是上那个旁边有那个红色的鞋，你们观光客不要来这里，太吵了，真的。我们想住在这边，不是你们要来的地方。所以本来一个漂亮的地方，就因为太吵就没有了，有点可惜。那一直都说就不要去韩国观光的意思？不是，不是那个啦，在台湾、台北，特别是台北，一定要拍的一个照片是美丽华的那个摩天轮。啊，不是一模一样的时候，不好意思，请问你穿的什么？这是什么意思？那时候是你为什么洗完澡就出门？不是他的，还斜肩的，是怎么搞的？是啦，这个是赛德克·巴莱第一天上什么什么巴拉？赛德克·巴莱。赛德克·巴莱。赛德克·巴莱。那关你什么事？就是你不觉得很酷吗？很神经啊，那个摩天轮，而且你要这样拍，才用那个很高的那个焦度哦。好，下一位，下一位是哪一位？我跟老婆一起去的时候啊，左边那个是阿里山。那时候其实我们不知道这个是。我看你右边这一张，我蛮同情刚刚贾斯汀那一张，被我们数落成这样。然后左边那个拍的时候，其实我们不知道这个是什么什么墓，但是后来就知道这个是神墓，很有名。哦，你不知道阿里山神墓，然后你跟他拍照？不知道，但是那边就是我们看到。什么鬼啊？是很那干嘛？我们看到一堆人要拍队，所以我老婆就说哦，我老婆看到拍队就要拍，对，以为是买份起湖便当的也去拍了，对，然后就拍的那种照片。不是，我们有些东西真的看不懂，到国外的时候。可是你如果要到阿里山，你应该会做功课，知道有阿里山什么。不一定，我跟你讲，我一个朋友他去中国，大陆，然后他就是他拍了一张照片，他就看那个好中国感觉的那个建物，他就跟那个房子拍照，他说啊，你不觉得很酷吗？你看我在中国，结果因为我看得懂汉字，他旁边写厕所。我也有跟厕所拍过哎，其实。对，就是如果你觉得那个厕所它很造型很漂亮的话，就外观很美的话，我也有跟厕所拍过照。日本有一些厕所造型是那种木门用拉的，一定要拍一下。但我为什么跟这个厕所拍照，是因为在罗浮宫，现在罗浮宫厕所要收钱，你知道吗？台湾收一次4块欧还5块欧，好贵耶。比如说因为他们经济不好。对啊，然后真的，对，所以那是我唯一一次跟厕所拍照。对啊，要拍。但有一些观光客啊，就是会。应该说比较有创意吧，就他拍也不是景点，也不是什么，他就自己爽的，对不对？例如说我们即将要给大家看的几张，就是一个很无聊的人，然后就到了一个很无聊的地方，拍了一个很无聊的照片。这是什么？这到底在干什么？小梁哥，你在干嘛？是吗？要表达的是就去香港嘛，我老婆就一直逛，我就很烦嘛。我到底要干嘛？如何自处？你想要然后他买的东西我都提在手上，我也不能走远。我到底要干什么？我想说，哎，那我就跟旁边的路人一起拍拍照啊，看前面有什么。路人在台湾也可以拍啊，大家一起拍。他们是假人。对啊，台湾很多哎。我到底在街头我要干什么？我拿了这去的好几大袋，我到底要去哪里？真的不会好。那你当初拍那个意境是什么？你想什么地方住？就想说人山人海 ，People Mountain People Sea 的感觉嘛。还有呢？奇怪，这是谁的照片？
是我的，就是因为好，我一个很好笑的故事，是我妈妈第一次去垦丁的时候，然后那边有两个女生问她可不可以拍照，然后我妈妈原来不太会拍照，然后那个女生，你们台湾很喜欢跳，对，然后做这种 pose 知道吗？是我妈妈这跳起来那一瞬间拍下来，对，他们不知道怎么拍，对啊。可是其实如果我去海边，我跟朋友比较喜欢做比较高难度的高难度的动作，对，哦，这种还蛮强的，因为这是跟朋友们喜欢的是去，这很难呢，这个很难呢，怎么做到？哇，可以喜欢就是这种玩啊，然后如果是去公园，你也是这种，而且你不管到哪都不穿上衣的呢，夏天不会吧？热啦，比较热。第二条呢？跑到奇怪的地方去观光，有吗？例如说什么意思？那个我有一个美国来的朋友，因为他第一次来台湾，然后他就看了那个旅游书上说士林夜市一定要去，可是我平常真的很不喜欢去士林夜市，那边全部都是观光客。然后我就跟我朋友讲说，那我带你去宁夏夜市。他说不要，我就是要去士林夜市。他就一直凹我，我就想说好吧，那就带他去。他带了一个很大的相机，然后呢就心想说士林夜市，他到处每一摊都拍，就拍到中间的时候有人在摆地摊，然后呢警察就来临检了。然后警察来临检的话，然后那边一堆的人就在开始搜，然后要跑给警察追。我朋友觉得那个是一个不知道是什么游戏，他就拍了那些表演，对，他觉得是一种表演，什么街头表演，他就拿那个很长的大炮相机一直对那些人拍，然后那些搜的人已经觉得很美送了，就被开罚单一件美送。然后我朋友就一直对他们的拍，就哇 so funny， 然后就拍，然后后来那些人就开始骂，然后就开始骂我脏话，你知道吗？就说什么 hit 三回啊，现在回话，然后就一直骂我们脏话。然后我朋友就说 ，Oh yeah， go run run， 因为他完全不晓得发生什么事。所以我就觉得观光客如果来台湾，你真的不知道我们在干嘛，真的不要拿相机偷拍。后来我们就被了一些小弟就追啊，后来我们就在路上跑来跑去啊。就是因为我朋友拿那个相机对着那个，那你为什么这整段时间都不跟你朋友翻译呢？我不是，因为那实在太紧急了，那太紧急，然后警察在追那些人，然后现场一段，因为我本来是很突然，对，我是本来是低下那个弯下身来在那个挑东西，想要在路边摊买东西，结果后来警察就来临检，所以我们就后来就跑给警察追。我之前是住在南崁，就桃园南崁，然后有一天我们就是要出门的时候，明明十分钟的路，我们开了一个小时开不出去，我想说到底为了什么大事？而且是平常日还不是假日，然后我们经过了某一条大马路的时候，我们就突然发现，你知道那个大马路边停了起码七八台的游览车，然后游览车旁边就是围绕了一堆的人，然后叽里呱啦叽里呱啦，但因为你知道我们家人个性都不是很好，所以就是你知道把对不是很好，所以就把车停在游览车附近，然后就下车想要看到底发生什么事。我不夸张哎，他们那个游览车七八台停的地方全部都是槟榔摊，然后你就看游览车上面的人全部下来，然后槟榔他们不是用包在买的，他们是用箱在扛上车的耶。他们是看槟榔西施吧？他们是排槟榔西施吧？就是有人跟他们讲说来台湾一定要去买槟榔，然后你就看那个槟榔摊的槟榔西施卖的好开心哦，天，你知道旋转跳跃，然后穿很少。之前有个影片啊，他就是游览车嘛，他变成拿一个篓子，然后拿上车这样子。对啊，就是贩卖槟榔，然后当然啊，那个一定要看。我不知道为什么槟榔摊会变景点。没有。哪一条路一定要看哦，而且我的日本朋友啊，就是他们都很变态，不像我，但是呢，就是他们对，你这是变态干嘛嘞？我不是啊，我不是，但是是他们就是想要那个，你这边红了啊，对不起，收款，鼻子也变长了，小木耳不是，我真的我的朋友就是很色，然后就是说他看到就是说那个桃园机场经过那一条路的时候。那个是什么东西？他们很开心。那你过来？嘿，他们就很开心了。我说，那这个是台湾，就是传统的，就是买槟榔。对对。然后说，他以为那个就是可以，那个小姐就是可以干嘛的。然后他问我说，因为一看就知道就是比较像那个啊，所以就是说，他问我说多少钱，我说100块，怎么那么便宜？我要买，他就立刻就去。结果是他没想到只能买槟榔。啊，你这一段真的对日本人的形象好吗？下一位，还有很多地方也很奇怪，有些景点很奇怪。在巴黎，很多观光客喜欢去一个很有名的坟墓。坟墓？对，在巴黎有一个坟墓叫
Cimetière du Père Lachaise， 因为漂亮的耶，里面有很多有很有名的人 ，Molière、Jean de La Fontaine、Edith Piaf， 这是全世界很有名的人。如果人有文化，就知道这种人。他现在骂我们没文化，对，没文化。但是很多观光客都会去那边，就是拍照。可是对我们法国人，就是完全真的不礼貌啊。哦，对，可是不要打扰他们啦。对对，了解。德国人非常开放。所以我们有一个地方是红灯区，有我有去，我有去那里。外国人，外国人到德国就会觉得哇，我觉得很奇怪，外国人在自己的国家都很保守，尤其是台湾人都很保守，一到德国就哇，变得好色，然后很想找那些女生，我觉得很奇怪。我们德国人，如果我们到台湾，我们也不会去那个酒店。把这个当观光景点，因为你们就无聊啊。好啦，反正那个好多神力女超人在那里干嘛？那我就之前我有一个台湾女生朋友，她之前去德国，她就是说她很想找那些女生合照，可是我觉得这样子好尴尬，很有点不礼貌的。请问他们站在窗户是在干嘛？他们会跳舞吗？还是不是他们在那边等客人啊？那有的时候真的是裸体，那些照片是比较安全的。可是有的是真的是露上半身，完全没有穿内衣。那请问一下，去德国是直航吗？直航对。还有我发现那个巴黎也很多景点也是很值得去啊，就是香榭大道喝个咖啡香槟有没有？哇，等一下，很多台湾朋友跟我说，他们去巴黎的香榭丽舍。喝咖啡，对啊，然后一直抱怨为什么法国的咖啡那么贵，一个咖啡300块。可是我跟你讲，这个地方这个只有很有钱的人跟观光客才去那边喝咖啡。这次去住的民宿就在香榭大道旁边一个民宿，然后呢，我们就想说晚上懒嘛，因为带小朋友就不想跑太远，就问说香榭大道上有什么好吃的，他们居然讲不出一家，哎，他们都说那街，他说其实真的不要在那一条街上吃东西，因为那条街上都是在卖观光客的。对啊，对啊，是一样的嘞，在米兰有那个很有名的 Plaza， 那边都是那个台湾观光客，他去那边喝咖啡。那边一杯子都差不多500块，你住湖面的，湖面的。是米兰大教堂一定要去的啊，一定要啊，对不对？是一样的，你说一模一样的，湖面的路100块，50块，一样的咖啡。哦，后面巷子才100块，所以等于应该是我们要去这些地方看完这些景点，再去那边拍照的。然后你住，你知道在米兰有那个Prada、Gucci 那个都有。对，因为在台湾真的贵。你去米兰买，你说比较便宜，可是不是呢？因为你去买在 downtown 也是真的贵。我们没有去买那边，你看那个都是观光人，我们是在那个地方那边。对，这里面啊。对，去那边卖的都是观光人的。它不是都是店吗？对，不是这个有一点点比较便宜，可是便宜因为你是台湾人，可是意大利人我们都去一个。这个地方我知道 ，Space 有去过，真的很便宜。对，那个对，你卖的差不多。Space 它就是 Prada 的 Outlet， 对吧？对。你卖那边差不多在 Milan 是500块，在那边是100块。真的，它在里面超便宜的，可是它要抽号码牌。第三个呢？以上这两个，还有第三个是什么呢？第三一个买货扫货，当地人好困惑。是什么？因为我之前很常去日本玩，那我有一个朋友，他很爱抽日本烟，然后我跟他讲说，我这次只是去冲绳2天1夜，他硬要我在，他不准我在机场买，因为他说机场卖的都是卖给外国人的，要让人家带出去，你一定要在日本当地的什么什么什么烟酒店买。因为有一个传说，真的很烦，有一个传说说日本人都把好的东西留在他们国内，是真的啊？怎么可能？就是那些输出品都不一定是最好的。他说请回答，我也不知道。所以他们才把孟德。我跟你讲，怎么可能？不是哦，不是，我们日本。所以你来台湾没有？对，什么意思？好的东西跟大家分享嘛。我跟你讲，还有眼以外，还有的灯药水，还有药，有些药。对啊。问题是好 ，OK， 只有在日本买得到的药，因为这是药，就是进台湾是比较麻烦。那但是有些灯药水，即使在台湾买得到，
而且是价钱差不多咯。然后就是他，就是我之前一个女朋友，一直拜托说，哎，拜托我就是买，就是六盒，六盒的药水。但是这个是台湾也卖得到。可是就是你们都把好的自己暗扛在日本啊。我哪有？对，有啊。为什么呢？要不然这个传说怎么出来的？要不然你怎么会来台湾？我就知道你要说什么。所以啊，看我就知道日本最好的东西来到台湾。好，谢谢吴一佩。我如果是去美国的话，一定要买很多乳液保养品，肯定的，一定要，因为那个牌子就是 V 牌那个牌子，它现在只有在机场买得到，然后只有在台湾机场买得到，可是台湾当地的话，除非是别人就是带进来，所以那时候我有一个朋友，他常常飞美国，所以我每次就一直叫他狂帮我带乳液，所以我其实最高纪录请他帮我买了20几罐乳液回来，然后塞满了他的整个行李箱，他就对我发脾气说我要跟你绝交，因为他就觉得说我每次他只要去美国，我就请他托他带一大堆乳液，然后呢我也会带，因为之前听说某一个牌子的那个保养油。然后他听说在美国卖什么成分好像比较厉害还是干嘛，我也是叫我朋友帮我带回来，所以就买了一大堆。结果美国人也搞这一招就对了。哎，美国也是有一些牌子也是，而且那个美国的有一些乳液干嘛的，他们有时候 Christmas 或是什么 Thanksgiving 都什么 buy one get one free 什么之类都大打折，所以不买白不买啊。还有那个 La Mer 也是啊，在美国买。